有声音是吧？啊，有声音啊，好了啊，我啊，行，可以啊，我看上来的人差不多了，我先说一下啊，咱们应该我和好多同学应该是第一次见面是吧？咱们通过直播的形式见面了啊，好多同学不认识我，我也不知道在这里边有没有原来考完职业来参加主持考试的啊，不知道有没有认识的啊？不管怎么样吧，后期我们面授会见面，今天呢，我先给大家上一节直播课。啊，先上一节直播课啊，咱们这一次是主治的一个导学课啊，一个导学课，有声音就行啊。如果有什么问题，你们随时就在这个留言框里边去留言就行了啊。如果在讲课的过程当中，大家都很卡，那肯定是我网的问题。如果个别同学卡，那肯定是你家里网的问题，你就退出去重进一下就行了。我先说一下今天的课，今天的课其实是一个口语的开篇的一个课。整个呢，咱们这是一个主治考试，主治考试和执业考试它还不一样。我简单的说一下口语怎么来学习啊，在这一年当中，咱们2021年的主治考试是4月11号，一天考了4门课，它分别是考了一个，这是这四门课相关知识，基础知识、相关知识、专业知识和专业实践技能。我这么给大家说一下啊。像原来的时候，我们在讲口语这个基础学科的时候，说口语重点会出现在基础学科，没有问题，它确实是出现在基础学科。我可以这么来说，咱们考执业的时候，如果说口语和口语稍微有一科薄弱的话，是可以考过的。但是针对于主治来说，如果说口语和口语你有一科薄弱，你很难通过这个主治的考试。所以他这一次。就是口语在整个的这四个单元当中，第一个单元它绝对是占比很重的一章，占比非常重。除此以外，在2021年的考试当中，一二三四章都出现了口语的知识，尤其是分布在了第二单元和第三单元，和以往的考试不太一样，重点还出现了第四单元。所以咱们今天呢，因为是一个口语的开篇课，所以咱们先来体会体会口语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学科。在整个学习过程当中，再怎么来学啊？那么在讲之前呢，我们先看几道题，我看一看大家，针对于口语，也就是说你现在还没有学习，你开始蒙这几道题啊，我看一看大家的基础怎么样，有没有接触过口语，或者是说老师，我是去年因为差了一科，我看都是什么样的一个基础水平啊？咱们先看一下第一题，看一看内侧鼻突和上颌突未联合。比如你今年在什么都没有学的情况下，你抽到了这一道题，你告诉我你蒙谁？大家可以蒙一蒙啊，会做的就做一做。我让你简单的看一看口语是什么样的题型。先看一看内侧鼻突和上颌突没有联合会导致什么？大家去蒙一蒙啊，看一看你蒙的水平是什么样的。D 是吧？选 D 是吧？王医生选的是 D 啊，还有其他答案吗？B，一是吧？啊，我开始给答案了啊，你看啊，在这里边我直接出答案了啊，选的是 A 啊，选的是 A。一会儿呢，我今天晚上的重点知识是讲颌面部的发育，在讲完颌面部的发育，再倒回来去看的时候，你就发现，哎，其实这一道题不难，这道题是高频考点啊，高频考点。我先让你看一下啊，内侧鼻突和上颌突没有联合，它形成的是单侧的唇裂。先看一下就行啊，先过一下。看第二题，形成速度慢，牙齿发育完成后所形成的牙本质，这个应该不陌生吧，是吧？牙齿发育完成后所形成的牙本质，再接着蒙，大家不要怕啊，你去蒙一蒙啊，去蒙一蒙。就是说拿到这道题，老师没有讲，或者你在学习的过程当中没有学到，是吧？啊，这个好像都对是吧？这个很好啊，这个很棒啊，是继发性牙本质，没错。好，这所谓的现在我出的这个题叫做 A 一题，咱们在第一单元当中就会这么考，就是一道题干对着一个答案啊，一道题干对着一道答案，这叫 A 一题是吧？再来接着看啊，看这个，这个也不陌生，考到主治的时候，我觉得这一道题对大家来说应该是会的啊。X 线上固有牙槽骨，又称。选二，选三是吧？选三，选三，好，好好，大部分还是挺对的啊，大部分还是很对的啊。好，选的是硬骨板啊，记住在 X 线上固有牙槽骨。其实固有牙槽骨有四个名字，固有牙槽骨有四个名字。第一个它叫筛状板，
因为它多孔，所以它叫筛状板。第二个叫硬骨板，记住，只有在 X 线上才说硬骨板，所以我们经常拍片子的时候说硬骨板消失了，对吧？第三个叫做树状骨啊，树状骨，这后期这都是非常非常重点的内容，我们都会强调的啊，这是 A 题。好，下边大家再来做一道题，做这一道题。病理上皮萎缩，你去蒙一下，你就是说看到这样病理变化的时候，尤其是口腔黏膜病，是吧？我们最后一项是不定向选择，不定向选择。我跟你说啊，这一道题不只是一个答案，不只是一个答案，它不叫多选，它叫不定向，也可能是一个答案，也可能是三个答案，也可能是四个答案。这一道题就是一个不定向的选择题，你选一下。如果这一道题是三分，你只答对了一个，你只能得一分啊，只能得一分。好，CE。还有其他的吗？还有其他的答案吗？三四，三四，还有吗？得了两分啊，四的同学得了一分，我给答案了啊，大家看一下。其实开篇呢，我想让你看一看这个正确的答案是 B、C、D，一共是三个答案，所以这道题是三分。如果你只选出一，那你就得一分。如果必须是这个答案是正确的啊，如果你选择了 A，这道题就是零分，这就是不定向。所以咱们的难点就难在了，如果说第一单元、第二单元、第三单元，其实相对来说的话，如果你从现在开始学啊，跟着去学没有问题，过一定是没有问题的。因为主治它的分数线是60，就像上大学一样，我们就是说60分万岁，是吧？就是60分。但是呢，最后一项是一个不定向选择。这个不定向选择就加大了难度，所以你必须对知识把握足够，哎，掌握非常非常好的情况下，这才能达到不定向选择最后一个单元的一个通过率啊。所以现在你们能在线听课，我感觉很好啊。从现在开始一定要稳住，什么时候有课就什么时候来听啊，就什么时候来听课，听到了吧？这就不至于到最后明年4月份的时候，你考前的时候说，老师你讲的太快了，老师你讲的太慢了，老师我听不懂。为了避免这个现象，从现在开始就稳扎稳打的开始学，一年考下四科啊，一年考下四科。好了，今天晚上我们就开始一下口组的讲解啊，口组的讲解开始了啊。整个口腔组织病理学，认真听，有书的往书上做笔记，没有书的拿一张纸就行了，拿一张纸去做笔记。后期我们整个的一个直播课还会把所有的知识点进行一个系统的梳理。所以说，老师，我手里没有书，没有书没有关系，你就拿一个本儿，拿一个笔记去记笔记就行了。睡前要把笔记看一看啊。那么我说一下，整个口组呢，它一共是在咱们主治当中呢，一共比执业其实多了一章，多了一个颞下和关节，其实就多了一章啊。咱们看一下口组整个的一个排序。首先，口腔组织病理学呢，是整个学科当中章节最多的一章学科。那么口解和口组呢，针对于来说，它是一个基础学科，所以基础学科必须打牢，这样针对于你学习口内和口外的时候，有一个基础性的认知，你学起专业课来以后呢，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好理解的啊。那么我说一下口解和口组它有什么样的一个区别，说什么是口解，什么是口组呢？比如我拿一个我们生活当中常见的例子来说，比如说我一说自行车，是吧？自行车有车轮、车把。我能看到的车轮和车把，这是口解，而口组呢？口组指的是微观，重点指的是镜下，也就是说，我把这个自行车的车把进行切切切，把它弄成磨片，在磨片下我看细微的结构，这就是口组。所以口组的难点就在于，它看的就是镜下。他看的就是镜下组织，所以平时我们很难接触到镜下的组织，所以对大家来说，口组是一个非常难理解的学科。但是同学们，你知道吗？当你学完口组的时候，你就发现它其实非常的有兴趣，它这个学科是非常非常有意思的啊。那么这个学科呢，一共分了三大板块的内容。第一大板块叫做口腔胚胎学，只要我一说胚胎，专业术语叫胚胎，其实我们大白话就是怀孕。二就是怀孕，所以我说在怀孕期间，第一个会涉及到的重点章节是口腔颌面部的发育，也就是脸的发育是在胚胎期是如何发育的，这也是今天晚上我讲的重中之重。
所以我反过来问你的时候，我说口腔颌面部的发育发生在什么期，你一定要答对是在胚胎期，这是第一个重点。第二个是牙的发育，因为我们都是口腔大夫，所以牙的发育，牙到底是怎么来的，一步一步是怎么长的，也必须得会。所以在这儿，第一个颌面部的发育和牙的发育是在看不见摸不着的情况下进行了发育，所以要想把这两张理解，第一个必须会画图，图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啊，这是第一个重点。第二个叫做组织学。什么叫做组织学呢？组织学的意思就是镜下的正常组织，比如我先研究牙从何而来，那么牙来了以后正常长什么样，一说正常就叫组织学。比如说牙体组织、牙周组织、黏膜和唾液腺，包括颞下颌关节，我们先来研究它的正常组织。那么再往下，当正常的组织不再正常了，比如我们先学正常组织，正常组织不再正常的时候就叫做病理学。比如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我们说牙体组织是由三硬一软，对吧？我们先学硬组织的正常组织，那么当硬组织不再正常的时候脱矿了，那么就叫龋病。所以口鼠它的研究就是第一步先研究它如何而来，第二步来了以后正常的组织就叫做组织学，第三个当正常的组织不再正常的时候就叫做病理学。所以口鼠它就是一个这样的学习规律啊，这样的学习规律。那么今天晚上开篇呢，我们先学第一单元口腔颌面部的发育啊，我开始讲了，你准备好了你就打一，我就开始往下讲课了啊。你准备好笔和纸了你就打个一，我们就开始往下进行今天的课程啊，今天的课程好了吗？好了啊，好了，我就开始往下讲了啊，往这看了啊。第一个口腔颌面部的发育，很好啊。第一个口腔颌面部的发育，我再来说一下重点。我问大家，口腔颌面部的发育发生在什么期？刚才我说了，口腔颌面部的发育，告诉我发生在什么期？你就打一个字就行了。我看刚才我说的过程当中，你记了吗？哎，胚胎期，非常好啊。开始，我开始说了。卵子和精子结合啊，卵子和精子结合，听我说啊，卵子和精子一结合形成的叫受精卵。先听我说，受精卵一形成，它开始长，受精卵开始长，一长呢，我把前两周，就是一长长了两周，我把前两周叫做增殖期。记住，前两周的时候不叫做胚胎期，叫做增殖期。所以增殖期和颌面部的发育并没有关系，因为颌面部的发育发生在胚胎期。那么胚胎期是从第几周开始的呢？是从第三周开始，就是怀孕的第三周，专业术语才能叫胚胎期，听明白了吧？所以我说颌面部的发育，第一个一定要记住，发生于胚胎期。胚胎期从第几周开始叫胚胎期呢？第三周。所以我问颌面部的发育，第一个你要告诉我的是发生在胚胎期。如果我问你起于第几周，也就是说从第几周开始发育的，一定要记住从第三周开始发育，听明白了吧？那么我们这个颌面部呢，我只要一说颌面部，记住，我只要一说颌面部，它指的是面下三分之二。听啊，因为咱们第一遍接触，我讲慢点，咱们就慢慢的去讲，今天晚上能讲多少讲多少，总之开篇一定要听懂啊。我们一说颌面部的发育指的是面下三分之二，所以颌面部我们重点研究是面下三分之二，就是这一块。那么我再反过来说，我问颌面部的发育，第一个发生于什么期？胚胎期。从第几周开始？也就是说颌面部从怀孕的第三周就开始发育了。那么这个小脸蛋什么时候能长好呢？记住它的长好的时间，专业术语叫形成的时间，是第八周。所以我反过来再问你，我说颌面部的发育开始于第几周？第三周。完成于第几周？第八周。
听明白了吧？所以这就是第一个时间点，既头既尾既三八。所以颌面部的发育，第一个胚胎期第几周开始？第三周开始，第几周完成？第八周完成，这是第一个非常重要的时间点，就过了啊。那么我说胚胎期其实就涉及到第三周开始叫第八周结束，那么怀孕到第八周的时候还叫胚胎期。那么我再接着往下去说啊，我说现在这个孕妇怀孕到了第九周，从第九周开始一直到孩子出生叫做胎儿期，听明白了吧？叫做胎儿期。所以我们说整个人的一个怀孕的周期，我们就把它分为三个期，第一个叫做增殖期，第二个叫做胚胎期，第三个叫做胎儿期。那么我们颌面部的发育正好在胚胎期起于第三周，终于第八周啊，终于第八周。所以讲了这么多，你就记一个时间点就行了。我问，颌面部的发育发生于什么期？你就告诉我胚胎期，起于第几周？第三周，终于第几周？第八周，终于就是完成的意思啊。好，再来往下看第二个词，第二个新词啊，第二个新词。我说神经脊。其实神经脊对于专业来说非常非常非常抽象，你不需要记那么多，因为我们应对考试的时候你就记一句话就行了。那么我再说，我说身体当中最小的分子是细胞，最小的分子是细胞，也就是说我们身体的各个器官都是由与其相对应的细胞分泌的，神经脊也不例外。那么我说神经脊，你不用知道什么是神经脊，从今天晚上以后你就说老师我听过这么一个词就行了啊。咱们开始说了，我说神经脊其实就是由神经脊细胞构成的，神经脊就是由神经脊细胞构成的啊。那么再往下说，这个抽象的词它往下一长变为什么脂？外培间充脂，这个一定要有印象。所以我说神经脊形成以后呢，它往下转化的东西叫做外培间充脂，非常重要。坐在你的座位上，当这个东西非常陌生的时候，坐在座位上就说神经脊外培间充脂，神经脊外培间充脂，说上三遍和五遍就有印象了啊。那么我再问，我说这么抽象的东西为什么我们要研究它，甚至会拿在明面上去说它，甚至会考，为什么？因为不管是神经脊还是神经脊细胞还是外胚间充脂，它们在进行生长的过程当中，因为和牙的发育有关，它将来要形成牙体及牙周组织。那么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开始听了啊，我问牙体有几硬几软，你去打字告诉我牙体有几硬几软，是不是牙体有三硬一软啊，对吧？牙体有三硬一软，三种硬组织叫做牙釉质、牙本质、牙骨质，对吧？一软叫做谁？一软叫做牙髓，这是牙体组织。那么我再来说牙周组织，听啊，牙周组织就包括了牙龈、牙周膜、牙槽骨。牙龈、牙周膜、牙槽骨、牙骨质，记住，牙骨质既属于牙体，也属于牙周啊，也属于牙周。所以问你，谁既属于牙体，也属于牙周？牙骨质。这个知识点能跟上吗？那么我说，牙体和牙周，牙体是三硬一软，牙周包括牙周膜、牙槽骨、牙骨质，听到了吧？那么我再说，你去听了啊。我说不管是神经脊也好，就是刚才我们说的那个词，听啊，不管是神经脊也好，还是神经脊液细胞也好，它还是将来它转化的叫外培间充脂也好，外培间充脂也好，记住，不管是神经脊还是神经脊细胞还是外培间充脂，认真听，在未来的时候，唯一行不成，就是它永远行不成是牙釉质，它永远行不成牙釉质，也就是说牙釉质不来源于神经脊，不来源于神经脊细胞，不来源于外培间充脂，除了牙釉质以外，其他任何牙体及牙周组织它都能形成，能听懂吗？它都能形成。所以神经脊也好，神经脊细胞也好，外培间充脂也好，
如果我反过来问你，他唯一行不成谁？你告诉我，他唯一行不成谁？不管是神经节还是神经节细胞还是外胚间充质，告诉我唯一行不成谁？唯一行不成谁？唯一行不成牙釉质，对吧？那么哎，牙釉质很好啊。其次，牙本质、牙骨质、牙周膜、牙槽骨都能形成，都能形成，听明白了吧？好，所以往这儿反过来再来看啊，我说不管是神经脊细胞还是神经脊还是外胚间充质，永远记住唯一形不成的就是牙釉质，剩下牙本质、牙骨质、牙周膜、牙槽骨都可以来源于它啊，都可以来源于它。那么有同学来问题了，说老师，外胚间充质形不成牙釉质，它就形不成牙釉质，对吗？对。其余除了牙釉质，其他的牙体组织、牙周组织都能形成，是的。那么问你说，老师，牙釉质不来源于外胚间充质，那么牙釉质来源于谁呢？牙釉质来源于上皮，所以牙釉质是唯一来源于上皮结构的组织，只有牙釉质来源于上皮，其他除了牙釉质以外，其他任何的牙体及牙周组织都来源于外胚间充质，听明白了吧？都来源于外胚间充质啊。所以我们顺一遍，我们顺一遍啊，先跟着听课啊，先不用问问题，一会儿你就知道什么东西了啊。先听课啊，来听我说了啊，你开始在评论上打字了啊，告诉我神经脊细胞，听啊，神经脊细胞它能形成就等于神经脊，就等于神经脊，打字等于什么脂？打字，我看你能记住吗？神经脊细胞演化成神经脊，告诉我形成什么脂？外是吧？好，叫外胚间充脂。坐在座位上一定要有印象啊，一定要有印象。那么你告诉我，它在整个的过程当中，它们三者不管做题的时候问你神经脊细胞还是神经脊还是外胚间充脂，告诉我唯一形不成谁？唯一形不成谁？除了谁？唯一形不成什么脂？唯一形不成牙釉质，是吧？那么你再告诉我，牙釉质不来源于外胚间充质，打字告诉我牙釉质是唯一来源于什么的结构？牙釉质是唯一来源于什么的结构？上皮，很好，到这儿为止能跟上是吧？能跟上是吧？所以在牙体及牙周过程当中，唯一来源于上皮的是牙釉质，除了牙釉质都来源于外胚间充质，听明白了吧？好，我们再说另外一个维度的问题啊，再来听另外一个维度的问题，先听啊，我说身体当中最小的分子是细胞，也就是说牙本质，听啊，牙本质是由细胞形成的，牙骨质是由细胞形成的，同理牙釉质也是由细胞形成的。那么听我说，我说成牙本质细胞，听啊，要想形成牙本质必须有成牙本质细胞，换句话说成牙本质细胞就是形成牙本质的细胞。那么同理，要想形成牙骨质也必须有形成牙骨质的细胞，那么叫做成牙骨质细胞，叫做成牙骨质细胞。同理，要想形成牙釉质，要想形成牙釉质也必须形成釉质的细胞，那么这个细胞就叫做成釉细胞，听明白了没有？所以大家发现了没有，在这个实实在在的东西之前加一个成，就是形成的意思，这个成牙本质细胞就是形成牙本质的，成牙骨质细胞就是形成牙骨质的，同理成釉细胞就是形成牙釉质的。那么我问大家，开始问问题了啊，你告诉我能还是不能就行了，听啊，告诉我外胚间充质也好，神经脊也好，神经脊细胞也好，你打字了啊，你就告诉我能还是不能。我问你，我说外胚间充质、神经脊细胞、神经脊，第一个能不能分泌成牙本质细胞？你去打字，你告诉我外胚间充质也好，
神经脊也好，神经脊细胞也好，能不能分泌成牙本质细胞？能，很好。为什么？因为它能分泌牙本质，势必绝对能分泌成牙本质细胞。那么我再问了，告诉我，外培间充质神经脊，神经脊细胞能不能形成成幼细胞？能不能分泌成幼细胞？哎，不能，非常好啊，你们的基础还是很好的。为什么呀？因为不能分泌哎牙釉质，所以更不能分泌形成牙釉质的细胞了，叫做成幼细胞，这就是成幼细胞的来源啊，这就是成幼细胞的来源。所以反过来，我在这写上，我说牙釉质就是由成幼细胞分泌的。你看这一张 PPT， 你能不能搞定？你看这一张 PPT， 你能不能搞定？能看懂吗？所以上皮只能分泌成幼细胞形成牙釉质，而除此以外剩下都形成外胚间充质，都是由外胚间充质形成的。能跟上吗？这张图背过就行了，你去刷题吧，都能跟上。我问这个速度可以吗？就是这个讲课的速度可以吗？可以是吧？好了啊，这是第一个咱们讲课的重点啊，讲课重点我往下开始说了，你一定要做好笔记啊，一定要做好笔记啊。好了，接着来了啊，接着来了，这就是上皮啊，上皮。好了，再往下了啊，再往下，你们稍等我一分钟，我去开一下空调，太热了啊，稍等我十秒钟，我马上回来啊，稍等一下。好，再往下啊，再往下，坐在你的座位上，你就我让你记啥你就读啥，听到了吧？读啥啊？开始了啊，往这读，往这读了啊。因为咱们是初次口组，是很抽象的，咱们就慢慢讲啊，就慢慢讲。今天晚上能掌握多少，掌握多少，开篇一定要打好底啊，否则后边跟不上。抬头往这看了啊，腮弓，你就坐在你的座位上去读腮弓，听到了吧？然后第二个是腮沟，第三个是咽囊，走一遍啊，走一遍。第一个腮弓，第二个腮沟。那么我开始问大家了，我写了一个数字一，写了一个数字二，你告诉我腮弓和腮沟谁是往外凸的，就是谁是往外凸的。我写到这儿，你打字啊，谁是往外凸的，你就打数字就行了。哎，很好，一是往外凸的是吧，告诉我谁是往下凹的，一和二啊，咱们不说其他的，就说一和二，告诉我谁是往下凹的，二是往下凹的是吧。所以大家来看一幅图，往这看啊，往这看看这一幅图，那么在大家眼前呢就出现了一幅这样的图，那么你告诉我啊，我开始画了，画了啊，你往这看，你告诉我我现在此时此刻画的这个线，去打字，你告诉我我现在画的这个线叫勾还是勾，你去打字告诉我我现在画的这条线啊叫勾还是勾，勾是吧，数一数，看图说话啊，数一数告诉我有几对腮弓，这个勾一共有几对，数一数这张图上一共有几对腮弓，别数错了啊，看啊，我给大家数一数，因为这里边有确实有第一遍听的同学，看啊，有六对，非常好，叫六对腮弓，看这叫第一对腮弓，这叫第二对腮弓，顺势往下到了后边就叫第六对腮弓，对不对？所以我说一共有六对腮弓，那么你再来告诉我在这个图上一二三四五六顺势往下去数，告诉我第几对最大，你所看到的第几对最大，哎，第一对最大是吧？所以我问你，我说在六对腮弓当中第几对腮弓最大，你就记住是第一对腮弓最大，听到了吧？那么我们开始背了啊，需要背一个东西。那么我说现在你去摸你的下巴，你去摸你的下巴，下巴呢就是第一腮弓发育而来的，所以我说第一对腮弓最大，它的名字叫做下颌弓，听明白没有？第一对腮弓叫做下颌弓，去记住啊。所以做的哎，第一对腮弓叫做下颌弓。那么再来听我说，第二对腮弓叫做舌弓。先听啊，
第三对，这是第三对了，是吧？第三对腮弓叫做舌咽弓。有同学说，老师，我怎么来记？我一告诉你，你就知道了啊。看啊，我说第一对叫做下颌弓，第二对叫做舌弓，第三对叫做舌咽弓。你去想，舌在后还是咽在后？打字，我问你啊，我说舌在后还是咽在后？是不是咽在最后边啊？所以你看啊，一二三，你就顺势往下数，顺势往后背就行了。咽在最后是吧？所以第三对叫舌咽弓嘛。所以我说第一对叫做下颌弓，第二对叫做舌弓，第三对叫做舌咽弓。所以你顺势往后背就是下颌弓、舌弓、舌咽弓。能背过吗？能不能背过？你就必须把这三对知道啊。所以我说第一对腮弓最大叫什么弓？叫下颌弓。第二对叫做舌弓，第三对叫做舌咽弓。因为咽在最后，所以你就是一二三，一二三往后去背就行了，听到了吧？去背就行了啊。那么再来看，我说换一个名字，所以我就说，我说第一对腮弓叫又称下颌弓，第二对腮弓又称舌弓，第三对腮弓又称舌咽弓，听明白了吧？它有两个名字啊。那么再往下四五六，你看四五六是变得很小了，所以记住四五六没有名字，在这六对腮弓当中，只有前三对有名字，四五六就没有名字了啊，就没有名字了。所以我反过来，我们去做一个总数啊，先把这儿的知识点进行总结。你开始回顾了啊，我问有几对腮弓，去打字，别嫌麻烦啊，我们开篇一定要开好啊。有几对腮弓？有六对腮弓，是吧？第几对最大？第一对最大叫做什么弓？打字。第一对最大是吧？叫做什么弓？下颌弓是吧？第二对叫做舌弓，第三对叫做什么弓？舌咽弓，对不对？叫做舌咽弓啊。所以下颌弓、舌弓、舌咽弓，顺势往后去记就行了。四五六，记住四五六，因为太小，所以四五六没有名字啊，没有名字，这就是腮弓，咱们就讲完了啊，腮弓讲完了。那么再来看图，再来睁大眼去看图了啊，再来睁大眼去看图。那么来往这看了啊，告诉我，我现在画一个小死点吧，看着啊，你看我画的这个小死点，你告诉我，我现在画的这个小死点是弓还是钩？你告诉我，我现在画的这个小词点是弓还是钩？是钩是吧？我说这叫第一腮钩，我就写上一钩啊，一钩就指的是腮钩，腮钩。那么大家看一看，你去数一数，告诉我腮钩有几对，腮钩有几对，别数错了啊，腮钩有几对，有五对是吧？所以这叫第一腮弓，看着啊，这是第二、第三、第四、第五是吧？一共是五对腮弓。那么在这儿重点，我们就记第一腮弓，我们就记第一腮弓。认真听我说了啊，我问大家一个问题，你告诉我第一腮弓，听啊，第一腮弓是由第几第几腮弓形成的？我现在问你，第一腮弓，你告诉我是由第几第几腮弓形成的？一二是吧？一和二，很好。所以我说，听啊，所以我说，第一腮弓，看下边的字啊，第一腮弓就等于第一、第二腮弓就等于下颌弓和舌弓，这句话对不对？我说第一腮弓等于第一第二腮弓等于下颌弓和舌弓，对还是不对？第一腮弓等于第一第二腮弓等于下颌弓和舌弓，对不对？非常好啊。那么现在我们达成一个默契，同学们认真听了啊，下边这一句话非常关键，只要我一说第一腮弓，第一腮弓，我一说第一腮弓，你就去摸耳朵，听明白了吧？只要我一说第一腮弓，你就去摸耳朵。有同学说，老师为什么呢？
因为第一腮沟在发育的过程当中，第一腮沟将来要形成耳廓、耳膜和外耳道所以重点，只要我一说第一腮沟，你就去摸耳朵，听明白了吧？只要我一说第一腮沟，你就去摸耳朵啊！来了，我让大家看一个东西，看你在临床上有没有见过啊？你看啊，往这看，看这个，看这个人儿。这个人的耳朵前边有一个这个东西，你看啊，有一个这个东西，小凹陷。你告诉我啊，你们平时这个东西叫什么？你在临床上，甚至我们有的同学就有这个东西，在耳朵前边，在耳朵前边有一个小凹坑，或者叫一个小凹陷。你告诉我，哎，专业术语，很专业啊。你现在说的是耳前瘘管是吧？有没有叫粮仓的呀？有没有叫粮仓的？粮仓的。耳前瘘管是吧？那么往这看了啊，记住我问大家一个问题，你认真听，这个病变我们可以叫耳前瘘管，听啊，问题就来了啊，耳前瘘管，听啊，可以叫耳前瘘管，也可以叫耳前窦道。其实说白了吧，耳前瘘管或者是耳前窦道，它其实就是看这个小窟窿眼一方通还是两方通，听明白了吧？要看看它窟窿眼向内向外是不是都通了，还是只有一方通。那么我现在说一个问题，我说不管是这个病变叫瘘管还是窦道是吧，它重点的部位发生在了耳前，告诉我看到耳，说明这个病变是在发育的过程当中第几腮沟的异常，打字。哈哈，家里有人说这个是好事啊，先听我讲课啊。我说不管是窦道还是瘘管，打拳啊，告诉我是在发育的过程当中，这个小病变是在发育的过程当中第几腮沟出现了异常，第一腮沟，对还是不对啊？所以以后再见到这样病人的时候，一看耳朵前边出现了一个小凹陷、小凹坑，知道和发育有关，和发育的哪个东西有关？第一腮沟，听明白了吧？和第一腮沟有关，所以你做题的时候把握住，只要一说病变出现在耳前，重点是耳，你就选第几腮沟？第一腮沟。告诉我，如果没有第一腮沟，可不可以选第一、第二腮沟？可以还是不可以？可以。为什么？因为第一、第二腮沟就围成了第一腮沟，对吧？可不可以选下颌弓和舌弓？可不可以选下颌弓和舌弓？可以还是不可以？照样可以。听清楚了吗？记住，这个人有两个名字啊，有两个名字。那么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你去听了啊，我问你，告诉我这个孩子一出生就有这个小凹陷，就有小凹陷，他是先天性还是后天性？是一出生就有的，还是咱们孩子长了长才有的？打字，是先天还是后天？是先天还是后天？哎，先天，是不是先天性啊？说孩子你再回去吧，还能长好，长不好了不可逆。为什么呀？因为是先天啊，所以以后在临床上再见到，知道和发育有关。所以咱们看这个东西的一个概述，往这看了啊。所以我说当耳前窦道，往这看啊，耳前窦道或者是耳前瘘管的时候，记住重点是耳前，听到了吧？窦道和瘘管只是看一方通还是两方通。那么你永远记住，在这四个当中最最最核心的字眼就是耳，只要一说耳，我就说第一腮沟在发育的过程当中出现了异常。如果在做题的当中没有第一腮沟，可以等同于第一第二腮沟，没有第一第二腮沟还可以等同于下颌弓和舌弓的发育，听清楚了吗？下颌弓和舌弓啊，那么它的病变，你看刚才看位置了，是在耳屏前是吧？我们专业术语说在耳屏前的前方，我们说小窟窿眼儿，专业术语叫盲管或者是点状凹陷啊，或者是点状凹陷。所以以后再说的时候说这儿有个小窟窿眼儿，其实就是一个小凹陷，那么是在发育的过程当中第一腮沟的一个异常，听明白了吧？第一腮沟的一个异常啊。所以到这儿为止，我只要一说耳，同学们一定要记住，都是第一腮沟，先天还是后天？先天。到这儿为止能跟上吗？能不能跟上？能不能跟上第一个异常？
这是第一个异常啊，咱们达成默契了啊！一说耳，一说耳，就是第一塞沟啊，就是第一塞沟，我就过了啊。这是我们的第一个异常，也是在临床上很常见的一个异常，记住了啊，一会儿我们再复习。好，再来往下，再来看一个东西，让看啊，你再来看这个小姑娘，咱也不知道她是小姑娘还是小伙子，是吧？乍一眼看好像是个小姑娘，你看啊，这儿出现了一个病变，看到了吗？看没看到？你告诉我，这个病变在什么部？你往这儿看啊，看这儿，这儿出现了一个病变，你告诉我这个病变出现在什么部？这是另外一个异常，在这儿一共就俩异常，一个涉及到耳朵啊，喉是吧？好，专业术语可不可以说发生在颈部啊？可不可以说发生在颈部？是不是还在颈部啊？啊，那么听我说啊，听我说啊，好，甭管是什么部，颈部吧，就是颈部吧，是吧？听我说了啊，我说这个病变出现在颈部。我们有一个异常叫做颈窦，叫做颈窦。其实说颈部窦嘛，其实就是窦腔，在发育，这是也和发育有关。听我说了啊，颈窦说在脖子上有一个窦腔，其实这个颈窦在发育的过程当中该消失，有一个窦腔其实该消失。如果说这个窦腔没有消失，与外边通了啊，这个窦腔没有消失，与外边通了。通了以后呢，就相当于漏了，这个东西就叫做塞肉。所以记住，不管是颈窦还是塞肉，它最好发的部位是颈部。那么我在这儿为什么要讲它呢？是因为，认真听啊，是因为在发育的过程中，哦，这个东西是在发育的过程中，永远记住，是因为第二腮弓，第二腮弓在发育的过程中，它长得太快。大家一看，脖子在脸的下方，所以第二腮弓只能是往下长，往下长，它往下一长，病变就到了颈部。所以我问你，我说不管是颈窦还是腮肉，通了就叫腮肉，是因为第几腮弓长得太快，你就记住是第二腮弓长得太快，就结束了。听明白了吧？第二腮弓长得太快，哎，第二腮弓，所以记住，只要一说脖子上有病变，选的就是第二腮弓。第二腮弓长得快还是慢？快啊，长得快。所以大家看这个逻辑关系啊，到现在为止，我总结一下啊，我总结一下，你看是不是这样的啊？到现在为止，我们只讲了两个异常，认真去听了啊，认真去听，讲了两个异常。第一个异常出现在耳前。叫耳朵前边，第二个东西出现在颈部，叫颈窦或者是腮肉。打字了，告诉我，出现在耳前的时候是第几腮沟的异常？只要我一指耳前，耳前，你告诉我在发育的过程当中第几腮沟的异常？第一腮沟，第一腮沟的异常。好，再来，当我一说。病变出现在颈部，颈部，颈部，告诉我第几腮弓长得太快。只要出现在颈部，一说颈窦或者是腮肉，告诉我第几腮弓长得太快，结束，就结束了。所以至此为止，到这儿为止，同学们，我们只有两个异常可考，在临床上也只有两个异常和这儿发生关系。所以认真听啊，只要我一指耳朵，我们达成的默契就是第一腮沟，听明白了吧？第一腮沟，只要我一指脖子，为什么脖子上会有病变呢？是因为第二腮沟长得太快，第二腮沟长得太快。那么我接着再往下说，我说第一腮沟其实就等于第一、第二腮沟，其实就等于下颌沟和舌沟。对吧？其实就等于下颌弓和舌弓，对还是不对？到这儿为止，你看看这个异常，你能不能看懂？所以看到字眼显什么，看到字眼显什么，一定要知道啊！看到耳就选第一腮沟，看到颈部就选，哎，不管是颈窦还是腮肉，记住就选第二腮沟，听明白了吧？所以讲了这么多，其实让大家掌握的知识就这一点啊，就这一点，能跟上吗？能不能跟上？所以我们开篇的时候讲慢点，是为了这个基础知识打一个基础啊，打一个基础。能跟上是吧？能跟上，我们看一下相对应的 PPT 啊，相对应的 PPT 往这看了啊。
看，这个就叫做井道，井道往下一通了就叫做塞绕。你说井道其实该消失，在消失的过程当中没有消失，与外边通了，与外边通了就叫做塞绕。那么往这看，你就记住，只要是病变在脖子在脸的下方，就说明第二腮弓，第二腮弓又叫舌弓，是吧？长得太快。大家往这看啊，我画一个图，看右上角这幅图，这叫第二腮弓。第二腮弓往下长得太快的时候，就如同一赛跑，它就超过了，专业术语就叫覆盖了。你看啊，第二腮弓，这是第二腮弓出现了异常，二下边是三，三下边是四，四下边是五。所以人家问你说，当第二腮弓长得太快的时候，言外之意就是相当于把第三、第四、第五腮弓给覆盖了。那么覆盖腮弓的同时呢，就会把腮弓和腮弓构成的腮沟给覆盖。所以反过来再问你的时候，问你三四五腮弓被覆盖，或者是二三四腮沟被覆盖，他们为什么被覆盖？原因还是因为第二腮弓长得太快。听明白了吧？所以你要把握住的知识点是，只要一说第二腮弓长得太快，某个某个东西被覆盖，那么导致的病变就记住是井道。听明白了没有？井道与外边通了，与外边通了就叫做塞绕啊，就叫做塞绕啊，就叫做塞绕啊。所以在这儿咱们就说了这两个异常啊，我就过了，咱们再加最后一个知识点，讲完了我带着你顺一遍啊，顺一遍好了啊。再来看，我把这擦了，我们开始问了啊。我说这叫什么？你开始打字了啊。会与不会，你就跟着打字就行了啊，跟着打字往这看啊。我说这叫什么？这叫做腮沟，是吧？这叫做什么？这叫做腮沟，是不是？这叫做腮沟啊，上面叫弓，下边叫沟，对，都是第一腮弓，第一腮沟，很好啊。那么我说这叫外侧，同学们，我说这叫外侧。那么这叫外侧，势必在这里边就叫做内侧。听我说啊，我说外侧的凸起，外侧的凸起叫腮弓，外侧的凹陷往下旋的就叫做腮弓。那么你在做题的时候，听我说，我说你做题的时候，不管是腮弓的内侧，还是腮沟的内侧，只要问你腮弓的内侧或者是腮沟的内侧有膨隆，只要一件弓和沟的内，只要一件内，记住就去选它咽囊。听明白了没有？就去选咽囊。所以开篇的时候我就让大家记了三个词，我说腮弓、腮沟和咽囊，告诉我在这三个当中，一二三当中，谁是唯一一个内侧体表标志，也就是说见到内你就选谁。在一二三当中告诉我谁是唯一一个内侧体表标志，哎，咽囊是唯一一个内侧体表标志，听到了吧？因为它是唯一一个内侧体表标志，它和其他不同，所以咽囊就是考点，谁有不同谁就是考点，记住啊。所以我们坐在座位上再把知识点进行梳理，我说腮弓、腮沟和咽囊，腮弓是凸起六对，是吧？第一对最大叫做下颌弓，第二对叫做舌弓，第三对叫做舌咽弓。那么弓和弓就会对应相对应的沟，沟是往下旋的，只要在做题的时候一出现内，你就直接选咽囊，听明白了吧？只要一出现内就选咽囊啊。那么刚才我们所达成的默契是，只要我一说第一腮沟，你永远记住形成耳，永远记住形成和耳朵有关。所以反过来是，只要出现在耳朵前的病变，永远是第一腮沟的异常。听明白了吗？都是第一腮沟的异常啊。好了，到这儿为止，我们对现在所讲的这一节的知识点进行一个梳理。你开始打字了啊，一会儿你做 PPT 就行了，往这儿看了啊。我们现在讲了多少个知识点，我们看一下，我们回顾一下，做一个总结啊，做一个总结。往这儿看了啊，我说我看这一边 PPT 啊，这一边。好，就写到这上边吧。绿色的笔应该能看清吧，是吧？那么我开始说了啊，第一个我开始问你了，我问颌面部的发育，你开始打字，我问颌面部的发育发生于什么期，打字了啊，发生于什么期，胚胎期，是吧？开始于第几周，第三周，终于第几周，第八周，记住三是开始，八是结束，这是第一个知识点啊。
第二个知识点，我问神经几也好，神经几也好，听啊，做题的时候可以用三个词，神经几也好，神经几细胞也好，转化的东西叫做什么？外培间充质是吧？叫做外培间充质。告诉我这三个唯一形不成，除唯一形不成什么细胞？唯一形不成什么细胞？成幼细胞是吧？成幼细胞什么质？牙釉质啊，牙釉质，这是可以画等号的。记住这个重点是除。那么我反过来问你，我说唯一来源于上皮的，它不来源于外胚间充质，唯一来源于谁？上皮。所以记住，牙釉质是唯一来源于上皮的结构，见到上皮组织它未来就是形成牙釉质的，听到了没？它未来就是形成牙釉质啊，这是第二个知识点啊，唯一来源于上皮的啊，就是成牙釉质不来源于外胚间充质，就它不来源于外胚间充质，就它来源于上皮，其他通通的牙体及牙周组织都来源于外胚间充质，这是第二个知识点啊。那么再来说第三个知识点，听我说啊，我说这叫腮弓是吧？这叫第一对腮弓最大，它叫最大，叫做下颌弓是吧？叫做下颌弓。第二对叫做舌弓，这个叫做舌弓是吧？这个叫做舌咽弓，叫做舌咽弓，对不对？剩下就没有名字了，四五六没有名字，所以不用记四五六。那么我说呢，在这儿这个小词点呢叫做第一腮沟，永远记住第一腮沟形成和耳朵有关，听明白了吗？和耳朵有关啊。大家来看我画这一幅图，往这看了啊，我开始画圈圈了，你就告诉我这个，现在我画了一个小黑点，我画黑点了啊，往这看了啊，这边呢是异常，看着啊，我写了一个异字，这叫第一腮沟。同学们往这看，第一腮沟就等同于第一第二腮弓，所以我说我画一个框，所以我说当这儿的病变出现异常的时候，这个病变就代表第一腮沟就等于第一腮弓和第二腮弓的异常。你告诉我病变出现在什么前？耳前是吧？这个病变是出现在耳前的，叫耳前窦道，或者是耳前漏管，耳前漏，或者是耳前窦，都对啊，都对，好，很好啊。那么我再换一个颜色的笔，我再换一个颜色笔，看第二个异常，这是第一个异常是吧？看来第二个异常，第二个异常，这是第二腮弓。当第二腮弓往下长，长得特别特别快的时候，告诉我病变发生在了什么窦？当第二腮弓长得太快的时候，第二腮弓长得太快的时候，病变发生在了什么什么部？颈部是吧？就叫做颈窦。这个窦腔该消失，如果不消失，通了，通了就叫做腮肉是吧？就叫做腮肉，这是第二个异常，第二个异常啊。第三个我要补充的知识点是，记住腮弓和腮沟都是外侧体表标志。重点，只要一间内告诉我选谁，在做题的时候只要一间内选谁，只要一间内选谁，还记得那个词吗？哎，选咽囊啊，选咽囊，很好，选咽囊啊，选咽囊。好了吗？好了没有？好，这就是总结这一张 PPT， 要求你把这一张 PPT 作为主制的同学，我们必须得掌握啊，不能容易含糊。他考的比较细啊，他考的比较细。好了，你们可以截一张图，看照一张图啊，也可以看一看，写一写。我开始往下讲啊。照下来了吗？可以了是吧？可以，好了，我们再往下讲点啊，往下再讲点我们就休息啊。好了，可以了啊，可以了，我就开始往下讲了啊。下边呢我们要讲发育啊，可以认真听了啊，认真听了，能跟上就行了啊。
在这儿呢，在这一章当中呢，其实我们不仅涉及到这么多的发育啊，认真听。今天晚上我们重点把颌面部的发育和腭的发育学会它啊。第一个是颌面部的发育，我问大家，我一说颌面部的发育，告诉我面下几分之几？先说了啊，颌面部的发育就是三分之二，这个颌面部是吧？指的是面下几分之几啊？三分之二。听我说啊，一定要先听懂我在说啥，逻辑关系一定要把握住啊，一定要把握住，认真听啊。不管我要讲颌面部的发育，还是腭的发育，还是舌的发育，认真去听，同学们，任何东西的发育都分两步。我再说一遍啊，任何东西的发育都分两步，颌面部的发育分两步，腭的发育分两步，舌的发育分两步，任何东西的发育都分两步，听明白了没有？那么我们看哪两步？第一步，听啊，第一步，先找形成这个东西的凸起，找凸起是第一步，听我说了啊，找凸起是第一步，也就是说，任何东西的发育先找凸起。第二步呢是凸起找全，听我说，凸起必须找全，凸起找全了以后，凸起和凸起之间就该联合，所以第二步是联合。那么我再来问，我说不管是任何东西的发育，它都分两步，第一步先找形成这个东西的凸起，告诉我，开始打字了，凸起和凸起要想联合，告诉我凸起必须干什么，必须干什么？是不是必须找全啊？如果不全，就不能粘在一起。要想粘在一起，必须全。听清楚了吗？必须得全啊，必须得全，很好啊。先把逻辑关系搞清楚啊，非常重要啊。我再说一遍，我问，我说任何东西的发育都分两步，第一步先找形成这个东西的凸起，凸起找全了以后，是该连就得连，全了以后才连，不全不连。那么我再问大家，反过来问大家，我说等凸起找全了以后，打字啊，等凸起找全了以后，我的前提条件是凸起找全了，告诉我该连还是不该连，凸起找全了以后该连还是不该连，一还是二，现在凸起找全了啊，告诉我凸起找全了以后该连还是不该连，该连是吧，听我说，该连，正常的组织联合到一起，就是该粘到一起，如期粘了，形成叫正常组织。如果说该联合的凸起，该连没有连，该连吗？该连，连了吗？没有，没有连，就叫畸形，就叫畸形。所以大家告诉我，颌面部的畸形是因为联合导致的，还是未联合导致的？联合导致的，还就是我们口腔颌面部的各种畸形，是因为联合导致的，还是因为未联合导致的？哎，未联合导致，听明白了吧？所以颌面部的所有畸形都是因为没有粘在一起导致的。如果粘在一起了，你就是正常组织了啊，正常组织。好了，我再说一遍，我就开始往下讲了啊，开始往下讲了，认真听了啊，我说。颌面部的发育也好，腭的发育也好，舌的发育也好，任何东西的发育都分两步，都分两步。第一步先找形成这个东西的凸起是第一步，等凸起找全了以后，必须全，必须全啊！凸起找全了以后，凸起和凸起之间就该联合，这是第二步，该联合形成我们现在的正常组织，唇啊、脸啊、下颌啊，是吧？如果说凸起找全了以后，两个凸起该粘在一起反而没有粘，没有粘在一起叫做未联合，该连吗？该联合，联合了吗？没有联合，没有联合的结局就是畸形，所以所有的畸形都是因为未联合导致的，听明白了没有？所以我们现在开始讲颌面部的发育了啊，认真去听啊，认真去听。我问大家一个问题，我说颌面部的发育开始于第几周，终于第几周？打字，再重复这个知识点啊，告诉我颌面部的发育开始于胚胎的第几周，第三周，终于第八周。也就是说，从第三周开始面部有发育，是吧？也就是说，就等同于，听我说啊，颌面部只要一开始发育就有凸起形成，
就有凸起形成。因为颌面部的发育的第一步是长凸起，只要颌面部一开始发育就有凸起形成，听明白了吗？也就是说颌面部的发育经历了3、4、5、6、7到最后8结束完毕啊，结束完毕。那么在这几个周的过程当中，第一个既找到了凸起，第二个凸起和凸起之间又进行了联合或融合。下边我开始讲，我多重复几遍你就能听懂啊，先跟着顺。第一遍先当听一下，耳熟啊，耳熟，开始了啊，我开始问了，我说我现在摸的这个地儿，告诉我这叫第几腮弓？这叫第几腮弓啊？第一腮弓是吧？也叫下颌弓，所以我摸这个位置是下巴的位置，就叫第一腮弓，又叫下颌弓。也就是说，这个人就是这儿的位置叫下颌弓，是吧？那么现在因为我要找凸起，所以听了啊，同学们。因为我要找凸起，因为在第三周的时候要形成凸起，所以记住这儿又有一个名字叫做下颌凸，听明白了吗？就叫下颌凸啊，就叫下颌凸。所以记住，颌面部只要一开始发育，也就是第三周首先出现的凸起就在这儿，就叫下颌凸。坐在你的座位上就开始说下颌凸，下颌凸，又叫第一腮弓，又叫下颌弓，又叫下颌弓啊，是第几周形成的呢？第三周，只要颌面部一开始发育，第三周就出现了凸起，第一个凸起就叫下颌凸，听明白了吧？这是第一个凸起啊。那么大家看这个下颌凸是不是在这个人的脸的最下方啊，是吧？是在他的最下方，记住有下势必就有上，那么最上方就是在这儿，这个凸起就叫做额鼻凸。你看它的位置，第一个在额头，第二个连着鼻子，就叫额鼻凸。所以额鼻凸也是第三周形成的。所以我说，颌面部只要一开始发育，有两个凸起在第三周形成。第一个凸起是在最上边，叫做额鼻凸。下边叫下颌凸，就叫下颌凸，听明白了吧？所以你坐在你的座位上，把这两个凸起先熟悉一下啊！记住，第三周的时候形成的第一个额鼻凸，第二个下颌凸，所以颌面部只要一开始发育，就形成了额鼻凸和下颌凸，所以额鼻凸和下颌凸也是颌面部的来源。那有同学说了，说老师为什么是来源呢？听我说啊，听我说，我说上边叫额鼻凸，下边叫下颌凸，这是第三周形成的凸起，第三周形成的凸起就他俩。那么你打字你猜一下啊，你告诉我，额鼻凸和下颌凸仅仅在第三周形成了两个凸起，到现在为止你猜一下，颌面部的凸起找全了吗？额鼻凸和下颌凸，你告诉我，就他俩凸起，颌面部的凸起找全了吗？找全了吗？哎，没有，是吧？没有啊，没有。听我说啊，我说为什么一出现额鼻凸和下颌凸，为什么在第三周的时候出现额鼻凸和下颌凸啊？听我说，额鼻凸和下颌凸是带着任务来的，也就是说，在后边的时间的过程当中，额鼻凸和下颌凸都要分化为其他的凸起，也就是说，如果没有额鼻凸和下颌凸，其他的凸起一辈子都形不成。其他的凸起要想形成，一部分凸起来源于额鼻凸，一部分凸起来源于下颌凸，这就是为什么额鼻凸和下颌凸最早出现的原因。如果他俩不出现，后边其他的凸起连想都别想。别想都别想啊！所以你看，额鼻凸和下颌凸都带着任务来的。那么我们看一看他们的任务分别是什么？先听就行了啊！先听啊！往这看啊！我问，在第三周的时候出现了额鼻凸和下颌凸，额鼻凸和下颌凸都是在第四周进行分化，都是在第四周进行分化。也就是说，额鼻凸和下颌凸，它要想分化，分化就相当于繁衍，是吧？分化为其他的凸起都是第四周。那么我说四周初的时候，本科书上明确规定四周初是24天哦，我只要一说24天的时候，我就说进入了第四周。那么额鼻凸和下颌凸开始对话了，说额鼻凸和下颌凸谁先进行分化？下颌凸。下颌凸在24天的时候，同学们认真看 PPT， 就诱导形成了上颌凸。
就诱导形成了上颌凸。所以我问大家一个问题，我问上颌凸出现的时间是3周还是4周？打字。上颌凸出现的时间是3周还是4周？是4周，是吧？所以我说上颌凸来源于下颌凸，一句话，没有下颌凸一辈子都不会有上颌凸，要想有上颌凸，上颌凸必须来源于下颌凸，听明白了吧？上颌凸必须来源于下颌凸，也就是说下颌凸的唯一任务就是形成上颌凸，别的凸起它就不形成了。我再说一遍啊，下颌凸是第3周形成的，下颌凸来的唯一任务是在第4周形成上颌凸，所以当上颌凸一出现的时候，说明下颌凸的任务完成了。告诉我，下颌凸的任务完成了，该谁完成任务了？下颌凸的任务完成了，你告诉我该谁完成任务了？我完成我的任务了，该谁了？打个字。我完成我的任务了，你告诉我，哎，是不是该他了呀？是不是该他完成任务了呀？是啊，非常好啊，该额鼻凸。所以我说，额鼻凸和下颌凸都是在第3周出现，但是下颌凸先最早完成任务，下颌凸的任务就是形成上颌凸。一句话，没有下颌凸，上颌凸一辈子都不会完成。要想有上颌凸，上颌凸必须来源于下颌凸啊。那么再来看这个图，一看你就懂了。看啊，同学们，额鼻凸，你告诉我，额鼻凸要想分化，额鼻凸是往上分化还是往下分化？你先告诉我这个逻辑关系。额鼻凸要想分化，因为是面部的发育，对吗？面部的发育，别忘了啊。你告诉我，额鼻凸分化的时候是往上还是往下？往下，非常好啊。那么看往下，往下只能往鼻子上进行分布，进行分布啊，看着啊，这个在中间，在鼻子上，在中间，所以这个凸起就叫做中鼻凸，就叫做中鼻凸，中鼻凸在中间。那么我说两边呢，两边是侧，我用换一个黑色的笔啊，你看这个是中间，中间两边是不是两个侧啊？是不是？所以我说额鼻凸往下分化的时候，它就形成了一个中鼻凸，两个侧鼻凸。那么你再告诉我，同学们，中鼻凸和侧鼻凸形成的时间是第3周还是第4周？接着打字。额鼻凸分化为一个中鼻凸和两个侧鼻凸，你告诉我是在第3周还是在第4周？第4周，非常好，只不过是到了4周末，对不对？到了4周末，为什么呀？因为下颌凸先分化，上额，然后是额鼻凸，但是无论是前和后，它们都是在第4周进行了分化。所以往这看 PPT 啊，额鼻凸在第4周的时候就分化为一个中鼻凸，就是这儿两个侧鼻凸。所以中鼻凸和侧鼻凸都是来源于额鼻凸的，听到了吧？都是来源于额鼻凸啊。那么大家看，我问，此时此刻你告诉我，下颌凸和额鼻凸完成任务了没有？现在此时此刻就到这幅图上啊，你告诉我，额鼻凸和下颌凸各自完成他们的任务没有？各自完成了没有？还没有，还没有，完成了啊，完成了啊！哎呀，咋没有啊？他们的任务就是在第4周进行分化嘛，啊，完成了啊！所以我们顺一遍啊，我们顺一遍，往这看了啊，同学们，你该打字了啊！告诉我颌面部，听啊，我们把这先顺一遍，一会儿再往下走啊！告诉我颌面部是从第3周开始发育的，在第3周只要一发育，你告诉我先出现什么凸和什么凸？打字，在第3周颌面部只要一出现，你告诉我先出现什么凸和什么凸？先出现什么凸和什么凸？这叫什么凸？我只问第3周啊，第3周开始发育是吧？像哎，额鼻凸和下颌凸，是吧？额鼻凸和下颌凸，所以问你，额鼻凸和下颌凸出现的时间是第几周？第3周，这也是面部开始发育的时间。那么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你告诉我，额鼻凸和下颌凸分化的时间，它们分化的时间都是在第几周？额鼻凸和下颌凸分化的时间都是在第几周？哎，都是在第4周，是吧？所以记住，在24天刚刚进入4周的时候，下颌凸先分化，下颌凸先诱导形成两个上颌凸。与此同时呢，在第4周末，去打字了，告诉我，在第4周末，额鼻凸分化为几个中鼻凸？一个中鼻凸，两个
侧笔突，两个侧笔突。所以做题的时候，听我说啊，不管问你侧笔突，你去打字了啊，我看你能不能听懂啊。不管是问你侧笔突，还是中笔突，还是上颌突，告诉我它们通通形成的时间都是第几周。如果做题的时候问你侧鼻突、中鼻突和上颌突，你告诉我它们的时间形成时间都是第几周？第四周，非常好啊！再接着来，四往下是几？它们在第四周的时候完成任务了，告诉我四往下是几？打字，四往下是几？四该往下是几了？哎，该五了是吧？该五了啊，该五了。看啊，到第五周的时候就谁出现任务了？你看图，第五周的时候就中鼻突出现了任务。中鼻突进行了分化，只有中鼻突在第五周进行了分化，分化为两个小球，叫做球状突，叫做球状突。所以我反过来问你，我问球状突是第几周形成的？打字啊，我问你，我问啥你就答啥，一会儿思路就确定了啊。我问球状突是第几周形成的？第五周。球状突来源于什么突？球状突来源于什么突？球状突来源于什么突？中鼻突是吧？中鼻突啊，中鼻突，这儿中鼻突，不是侧鼻突啊。那么我说一句话，同学们，我问，我说啊，我问你答，我说颌面部的发育，听我说啊，我说颌面部的发育分几步？打字，颌面部的发育分几步？你告诉我颌面部的发育分几步？两步，第一步找突起。那么我说，听啊，我说球状突的出现，听我说了啊，我说球状突的出现意味着面部的突起形成了，球状突的出现意味着面部的突起形成了，换句话说，球状突的出现意味着面部的突起找全了，所以你告诉我面部的突起完成时间是第几周？面部的凸起完成时间是第几周？哎，第五周。那么告诉我面部完成的凸起是第五周，五往下去数六，六往下去数七，那么你告诉我六七周的时候凸起完成了以后，凸起和凸起之间该连还是不该连？第一步找全了，第二步你告诉我凸起找全了以后，凸起是该连还是不该连？该连，所以我让他们联合是在六七周，所以听我说啊，我说六七周的时候这些凸起就该连，如果六七周该连未连，该连的凸起未联合，告诉我未联合叫做正常还是畸形？打字，六七周这些凸起该连，如果该连没有连，告诉我正常还是畸形？畸形，所以我反过来问你，颌面部的畸形发生在第几周到第几周？颌面部的畸形发生在第几周到第几周？六到七，七再往下去数，同学们，七再往下去数，七下边是几了？七下边是几？八是吧？八就联合完毕了。哦，八就联合完毕了啊，八就联合完毕，别着急啊，我们把这顺一下啊，八就联合完毕了。所以我问大家，是不是一个这样的逻辑关系？认真听啊，认真听，我说颌面部的发育是开始于第三周，终于第八周。那么我说颌面部的发育分两步，第一步找凸起，听我说啊，第一步找凸起，凸起的时间是从第三周开始，第五周结束，对还是不对？我写的这个时间点对还是不对？也就是说颌面部的发育分两步，第一步是凸起的形成时间，凸起是第三周，第五周就找全了，告诉我找全了以后是不是五往下是六啊？六到七周，告诉我六到七周是该连还是不该连？该连是吧？如果该连未联合，未联合叫做正常还是畸形？畸形是不是？所以颌面部的畸形重中之重，历年考点六到七周，是不是六到七周啊？
对吧？七再往下是几？八周，八就代表了和面部的完成，或者叫联合完毕，对还是不对？这就是和面部的一个时间轴，这就是和面部的一个时间轴，能看懂吗？哎，这个东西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啊，非常非常重要的。我一会儿把时间轴给你写到这张图上。好，我们再来复习一下最后一个知识点，我们休息一下啊，把这看了啊，我把这擦掉，我们从头来，你开始打字了啊。告诉我和面部的发育期第三周，第三周的时候细想一想，同学们你看啊，你看啊，其实你看我啊，我你看我为了让你好记，你看啊，额鼻突和下颌突是第三周，能听懂吗？他们都是在第四周进行的分化，也就是说他们分化的时候是向内分化的，只要往里边一走就是四，就是四，最后到了鼻孔这儿，鼻孔这儿才是五，所以它和面部的时间是一个向心性的啊，是一个向心性。你开始打字了啊，我问大家，在第三周的时候，首先出现的是额鼻突和下颌突，先出现的是这儿和这儿，对不对？这是第三周。记住，第三周他们来都是在第四周进行了分化啊，都是在第四周进行了分化。下颌突先分化，下颌突先诱导形成上颌突，听明白没有？一句话，没有上颌突，没有下颌突，一辈子都不会有上颌突啊，不会有上颌突。那么再来，到了四周末的时候，额鼻突分化，额鼻突只能往鼻子上分化，分化一个中鼻突和两个侧鼻突。和两个侧鼻突，所以不管问你中鼻突、侧鼻突、上颌突，记住他们的时间都是第四周，都来源于额鼻突和下颌突。所以我现在在说，我说如果没有额鼻突，没有下颌突，那么我说颌面部根本就发育不了。所以我说颌面部要想发育，必须来源于额鼻突和下颌突，额鼻突和第一腮弓，额鼻突和下颌弓啊，就是这样的逻辑啊。啊，这是中鼻突和侧鼻突，最后往下是第五周，第五周形成球状突，球状突的出现就意味着面部的凸起找全了，所以两个时间轴三到五再找凸起，再找凸起，找到凸起以后呢，六七周就该连。如果未联合呢？未联合就叫做畸形，对吧？找到凸起以后，你就得该连。如果没有联合呢，就叫畸形。八呢？八代表什么呀？八就代表联合完毕了啊！联合完毕了啊！能跟上吗？到这为止能跟上吗？能跟上是吧？好了，我们稍微休息一下，我们休息十分钟，把这个消化消化，然后一会儿来的时候，我们讲怎么连怎么融，行吗？好吗？我们休息一会儿啊，我们现在是46，56的时候回来啊，56的时候回来啊，56的时候回来，8:56回来啊，回来，好了，休息一会儿吧，休息一会儿啊，在是吧？行啊，好，回来了，我就开始往下说了啊。我问几个问题啊，我问几个问题。听啊，我问几个问题，我问。第一个问题，颌面部的发育。听啊，颌面部的发育，这是几个问题啊，颌面部的发育。来源的凸起是谁？打字。颌面部的发育凸起来源于谁？第一个知识点，我问你，颌面部要想发育，来源于谁？哎，非常好啊，额鼻突和下颌突。额鼻突和下颌突是吧？好，额鼻突和下颌突。我们把知识点细化啊，下颌突。那么我说，可不可以来源于额鼻突和第一腮弓？可不可以来源于额鼻突和第一腮弓？可不可以来源于额鼻突和下颌弓？可以还是不可以？哎，可以啊，记住，这是一个考点啊。第二个考点，我再问大家了啊，我问，听啊，三周，听我说，三周。往这写一下吧。三周告诉我，三周形成的是不是也是额鼻突加下颌突啊？我就写额加下，你看你能听懂吗？额加下，额就代表额鼻突，下就代表下颌突。我说他们都是在第三周形成的，对吗？
对，是吧？那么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我问额鼻突和下颌突出现了以后，额鼻突和下颌突出现了以后，告诉我它们两个连没连？就是额鼻突和下颌突连还是没有连？没有连，对吧？也不该连，为什么呀？因为凸起没有找全就不该连。所以我说额鼻突和下颌突出现了以后没有连，听我说啊，没有连，中间就有缝儿，没有连，中间就有缝儿。我们把额鼻突和下颌突刚出现，并且额鼻突和下颌突没有连，没有连，中间就有缝儿，这个缝儿就叫做口凹。听啊，有一个新词，就叫做口凹，就叫做最原始、最原始的口腔，叫做圆口，叫做口凹，听到了吗？所以我说圆口和口凹，口凹，如果问你。口凹在第三周的时候是由谁和谁形成的？记住，在第三周的时候是额鼻突和下颌突形成的。为什么呀？因为额鼻突和下颌突出现以后，它们俩并没有粘在一起，没有粘在一起，中间就有缝儿，这个缝儿就叫做口凹，就叫做最最最最最原始的口腔。听明白了吗？所以我说圆口在第三周其实就形成了。那么谁形成的圆口呢？是额鼻突加下颌突啊，额鼻突加下颌突。那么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啊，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我问刚刚进入第四周的时候，刚刚进入第四周的时候，听我说，谁先进行的分化？听我说啊，刚刚进入第四周的时候，是额鼻突先进行分化，还是下颌突先？下颌突是吧？下颌突诱导出了谁？下颌突诱导出了谁？第四周，也就是24天的时候，24天的时候是吧？那就是额加上加下，是不是在24天的时候，我在颌面部看到了三类突起啊？那么我接着问大家，我说额鼻突和下颌突还有上颌突出现的时候，上颌突的出现不意味着面部的突起找全了，对不对？不意味着面部的突起找全了啊，它们之间还是没有连。告诉我，额鼻突、上颌突和下颌突，从第四周开始是上颌突先出现，当额鼻突、下颌突和上颌突出现的时候，它们也没有连。告诉我，没有连，中间照样有缝，这个缝还叫什么凹？在第四周的时候出现额鼻突、下颌突和上颌突的时候，它们中间还是没有连，没有连，中间还是有缝儿。告诉我还叫什么凹？还叫什么凹？是不是还叫口凹啊？哎，怎么就是鼻了呀？不是啊，听我说啊，我再说一下啊。你看啊，刚刚进入24天的时候，刚刚进入24天的时候是下颌突就诱导形成了上颌突，也就是说在24天的时候。我在颌面部上出现了额鼻突、下颌突，多了一个上颌突，对不对？但是上颌突出现能不能连呢？不能连，不能连还叫口凹，还叫口凹。所以我问大家一个问题，你看这一张 PPT 啊，我问三周的时候也叫口凹，刚刚进入第四周的时候也叫做口凹。告诉我，三周和四周形成口凹的凸起一样不一样？告诉我，三周额鼻突和下颌突没有连，叫口凹；24天出现上颌突的时候也没有连，也叫口凹。24天就代表四周，所以说口凹分别出现在了两个时间段，一个时间段是第三周，一个时间段是第四周。告诉我，它们形成口凹的凸起一样不一样？就是三周和四周形成口凹的凸起一样不一样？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对不对？那么记住，三周的时候是额鼻突加下颌突形成的口凹，而到了第四周的时候是额鼻突上颌突加下颌突形成的口凹。所以做题的时候一定要看清楚，如果问你三周形成口凹的是谁？是额鼻突加下颌突。如果把三周给你改成四周的时候，一定要记住加上上颌突。能听懂的打一，说这个知识点我听懂了，你打一。不一样的啊，三四周都叫口凹，都叫口凹，听明白了吧？唯独四周多了个谁？四周多了个上颌突啊，多了个上颌突，很好啊，很好啊。所以这是第二个知识点啊，第二个知识点。
那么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再来听啊，再接着来，再来说，很好啊，过了啊，这是第二个知识点，我所总结，在你知道的知识上给你加了一个知识点，再来听，我问大家，我单蹦盖拎出来，我说，听啊，中鼻突，你去打字了啊，我问中鼻突，好，侧鼻突，我问你，中鼻突和侧鼻突还有上颌突，如果我问你它们的形成时间，你告诉我都是几？单蹦盖问你，比如说问你中鼻突的形成时间、侧鼻突的形成时间、上颌突的形成时间，哎，记住这是第四周啊，第四周啊。好了，再告诉我第四个问题，第五周的时候形成了什么突？第五周的时候形成了什么突？第五周的时候，在我们颌面部凸起中指的时候，出现了什么突？哎，非常好，球状突，出现了球状突，是吧？那么记住啊，同学们，球状突的出现就意味着面部的凸起完成了，球状突的出现就意味着面部的凸起完成了啊。那么再来看啊，听我说，我说我现在去摸，你看我啊，看我这个整个人，我说这叫中鼻突，这叫中鼻突。对吧？这叫中鼻突啊，这叫中鼻突，往两边一走，这叫侧鼻突。我现在所摸到的侧鼻突指的是外边的外侧鼻突，因为它在外边呢，所以我能摸到，所以这叫外侧鼻突。听我说，有外侧鼻突就有内侧鼻突，有外侧鼻突。我一说外侧鼻突，指的就是侧鼻突。有外侧鼻突就有内侧鼻突。记住，内侧鼻突就是球状突，球状突的别名是内侧鼻突，听明白了吧？球状突的别名是内侧鼻突，所以问你，内侧鼻突又称什么突？球状突，球状突又称什么鼻突？内侧鼻突，这是重点知识啊，重点知识一定要记住，谁又称为内侧鼻突？球状突。啊，球状突，球状突又称内侧鼻突，听明白了吧？球状突呢又称内侧鼻突啊，所以这是我加的几个知识点，你根据，哎，对，球状突等于内侧，很好啊，等于内侧鼻突啊，内侧鼻突。好了，再来看这张 PPT，我所给大家总结的知识点能不能看懂？能不能看懂？记住啊，这涉及到一个口儿，口儿的时候是三和四。来了一个颌面部的来源，这一些知识点在后期我们一轮一轮一轮去刷直播课，一轮一轮跟着课走的话，去做练习题的时候，这一张 PPT 尤其重要啊，非常重要，听明白了没有？很重要啊！所以记住，球状突又叫内侧鼻突，中鼻突和侧鼻突不形成口儿，那一会儿就不叫口儿了啊。书上给的明确定义就是，口儿要么是三周额鼻突和下颌突形成，要么是额鼻突、上颌突和下颌突形成，不没有其他的凸起参与了啊，没有其他的凸起参与了。所以写什么就记什么就行了，没有了啊，没有了。好，到这儿为止，你看看能不能跟上？能跟上，我就开始往下讲了啊，开始往下讲了。记住，球状突又叫内侧鼻突，听明白了吧？好了啊，我们开始了啊，往下讲了啊，往下讲了。来看这个人，我把这个人给放大，我们在这个人上边开始画画了啊，看一看什么裂是怎么形成的啊，各种裂，看呢啊，往这看了啊，看这个人，开始啊，我问，我说这叫什么突？中鼻突是吧？中鼻突，这叫什么突？侧鼻突。时间我们就不说了，因为刚才我说了是吧？中鼻突，这叫侧鼻突。那么大家告诉我一个问题啊，你有没有听说过鼻中隔？我问你一个问题，你告诉我有没有听说过这三个字叫做鼻中隔？鼻子中间有一个隔，叫做鼻中隔。你听过这三个字吗？鼻中隔是吧？你告诉我，看图啊，鼻中隔在鼻子的正中间。你告诉我，鼻中隔是来源于中鼻突还是侧鼻突？你告诉我鼻中隔，我们就说这个鼻中隔啊。你告诉我鼻中隔来源于中鼻突还是侧鼻突？哎，中鼻突，为啥呀？因为鼻中隔就在这儿，是吧？那么我再来问一个问题啊，我问鼻翼，你去听啊，我问鼻翼，你告诉我鼻翼来源于谁？鼻翼哪是鼻翼呢？你告诉我鼻翼来源于谁？鼻翼来源于是中还是侧？哎，侧，因为这儿叫鼻翼，所以你发现了没有？为什么我把这个人的脸放到在这儿啊？其实就把我们的照片放上去是一样，这个凸起所对应的位置就是这个凸起所形成的东西，因为中鼻突在这儿呢，所以中鼻突形成鼻中隔嘛。
因为侧鼻突在这儿呢，所以侧鼻突形成鼻翼嘛，所以这个凸起在我们脸上哪儿，它就形成了与其相对应的组织，听到了吧？与其相对应的组织啊。好，再来，再去听了啊，往下重点看了啊，重点看了，往下看，我说这是中鼻突，这是侧鼻突，我还照样写上去，写上去啊。再来往下看，我说这叫下颌突，这叫下颌突。其实在发育的过程当中呢，有两个下颌突，大家告诉我，两个下颌突如果我在中间隔断的话，我把两个下颌突隔开了是吧，你告诉我一个下颌突形成的牙齿是几道几，一个下颌突形成的牙齿是几道几，在中间分开两边是两个下颌突，你告诉我一个下颌突形成的是几道几，一个下颌突形成的是几道几，是不是一到八呀？你看这两边嘛，这是一到八，是不是一到八呀？所以我说下颌突形成的就是下颌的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带骨头，带骨头，听明白了吧？所以不管问你下一下二下三下四下五下六下七下八，不管问你下几，永远记住下颌的牙齿。下颌的牙齿，一个下颌突形成的就是一到八，带骨头，带骨头啊，下一下二下三下四下五下六下七下八都来源于下颌突，听明白了吧？这是下颌。我们再来看上颌，同学们啊，看来看上颌，往这看了啊，重点去看了。我说中鼻突在第五周的时候分化出两个小球，哎，我往这画一个小球，两个小球，这是球状突，我写上啊，这是球状突。那么再来呢，从第四周的时候下颌突就诱导了上颌突，这是上颌突的位置，我就写一个字儿，我写一个上。那么大家看图说话，你告诉我上唇就是整个的一个上唇啊，跨越了几个凸起，你打字，我问我说整个上唇跨越了几个凸起，整个的上唇啊，整个的上唇跨越了几个，我问的是个数啊，跨越了几个凸起，整个的上唇跨越了几个凸起，是不是四个凸起啊？很好啊，很好，看着啊，它跨越的凸起分别是上颌突、球状突、球状突和上颌突，一共有四个凸起跨越在了上唇，对吧？那么我从这儿开始截了啊，同学们往这儿看，我也从中间开始截，我从中间开始截，你看半拉嘴唇就是这一半，是不是跨越了两个凸起啊？如果我把牙齿分一分，我把牙齿分为一到二三到八，告诉我一到二来源于什么突，你就看图说话就行了啊，告诉我一到二的牙齿来源于什么突，哎，听我说啊，一到二的牙齿来源于什么突，球状突是吧，认真听啊，上颌看啊，我先写了上颌一到二的牙齿来源于球状突，非常好，也就是说上颌一到二包括带骨头，上一上二上三上四是吧，上一上二包括骨头都来源于球状突，因为球状突所对应的位置就是上颌切牙的位置。那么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我问球状突又来源于什么突，就是谁分化为球状突的，球状突的上一级是谁，球状突的上一级是谁，哎，中鼻突是吧，是中鼻突。所以听我说同学们，你做题的时候认真听了啊，认真听，问你上切牙来源于什么突，球状突。那么我再问一个问题啊，再问一个问题，告诉我球状突的别名是什么，球状突又称什么，刚才我说了球状突的别名是什么，什么鼻突叫什么鼻突，内侧是吧，哎，叫做内侧鼻突啊。听我说啊，做题的时候一定要有个先后顺序，如果在做题的时候说上颌的一二来源于什么突，做题的时候有球状突必须先选球状突，如果球状突和中鼻突同时出现了必须先选球状突，告诉我如果这一道题当中没有球状突，我次选可不可以选中鼻突，可以，听清楚了吗？因为球状突来源于中鼻突，但是有球状突必须先选球状突，一定要就近选择，一定要就近选择，听明白了吧？不管是上一上二这个牙还是骨头，有球状突必须先选球状突啊，
没有球状图的时候，四选可以选中底图。我解释清楚了吗？一定记住啊，一定记住，政委来了是吧？一定要记住啊，球状图必须先选球状图，没有球状图再选中底图啊，再选中底图。我解释清楚了啊，所以这样的问题一定要就近选择。那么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往这看，你看啊，三到八，告诉我上颌的三到八，首先看图，告诉我上颌的三到八的牙齿来源于什么图？你去打字，上颌的三到八来源于什么什么什么图？上颌的三到八来源于什么图？很好，来源于上颌图，是吧？听我说啊，来源于上颌图，也就是说，当问你上三、上四、上五、上六、上七、上八的时候，可以来源于上颌图，有上颌图，首选上颌图。告诉我，上颌图又来源于什么图？谁分化为上颌图？谁会分化为上颌图？哎，非常好，下颌图。所以我问大家一个问题，我说下颌图可以形成上颌三到八的牙齿，这一句话对还是不对？我再说一遍啊，我说下颌图可以形成上颌三到八的牙齿，对不对？对不对？是对的啊。所以记住，当上颌三到八首选上颌图，没有上颌图的时候，告诉我可不可以选择下颌图？可以，这是考过的原题，听清楚了吗？这是考过的原题啊，这是考过的原题，非常非常之重要，非常非常之重要。这是我今天晚上重点要给大家说的一个问题，所以我们再来重申一遍啊，认真听。也就是说，你在做题的时候，它其实就是个来源问题。如果问你上颌一到二包括骨头，首先来源于球状突，球状突又叫内侧鼻突，听明白了吧？这个别名很重要啊，叫做内侧鼻突。如果这一道题当中没有球状突，也没有能内侧鼻突，可以次选中鼻突。为什么可以选中鼻突？因为中鼻突它就是形成球状突的，可以。但是有球状突必须先选球状突。第二个更为重要的知识点是上颌的三到八。上颌的三到八，首先必须先选的是上颌突。告诉我，没有上颌突的时候，可不可以选下颌突？可不可以选第一腮弓？可不可以选下颌弓？可以。为什么？因为它形成它。听明白了吗？它形成它，这又是一个总结性的东西啊，这又是一个总结性的东西，很重要。听明白了没有？很重要啊，很重要。好了，能听懂的打一，我就开始往下说了。所以有时候有同学反应不过来，说老师为什么可以选下颌突呢？一定要记住，下颌突可以诱导形成上颌突啊。好，过了啊，过了，解释了两遍了啊，一定要听懂了啊。好，再来听同学们啊，我把这画了啊，我把这擦了，把这个图擦了，一会儿我们再进行复习啊。告诉我第几周的时候球状突所形成的时间是第几周？打字，球状突所形成的时间是第几周？球状突所形成的时间是第几周？第五周。我说球状突或者叫内侧鼻突出现的时间，就意味着面部的凸起找全了，还记得吗？当第五周面部的凸起找全以后，六七周的时候，这些凸起就该连了，就是要粘在一起了啊，又粘在一起。下边我们一个一个开始粘，看一看它没有粘或者叫没有连的时候叫什么裂啊？叫什么裂？往这看了啊，往这看。我说这叫下颌突。这叫下颌突，我就写两个下字儿，就代表下颌突啊。我说下颌突和下颌突该联合，也就是说该在六七周的时候，两个下颌突粘在一起。当两个下颌突连在一起的时候，它就会形成下唇、下颌骨、下颌的所有的东西。那么反过来说，如果下颌突和下颌突该连没有连，就在这儿会有一个裂。这个裂就叫做下颌裂，或者就叫下唇裂，听明白了吗？所以我问你，我说下唇裂也好，下颌裂也好，是因为什么突和什么突没有联合？你就记住，是因为下颌突和下颌突没有联合，听到了吧？一联合形成下唇、下颌骨，如果没有联合，那就形成下颌裂嘛。哎，还是比较好理解的啊。好，再来啊，往这看了啊，先跟上，一会儿我们再重复重点啊。告诉我，
这叫球状突，这叫球状突。反过来我问你，我说两个球状突都是独立的突起，只要是独立的突起就该联合，所以我问大家，球状突和球状突该不该连？你打字，我说球状突和球状突该连还是不该连？球状突，两个单独的球状突该连吗？该连是吧？联合形成人中，它们一连就形成了人中。如果球状突和球状突该连没有连，它就叫正中列，就叫做人中列，因为人中在身体的正中，所以我说叫做正中列，听明白了吧？所以我说正中列也好，人中列也好，是因为什么突和什么突没有联合，什么突和什么突没有联合，是不是球状突和球状突没有联合啊？该连就得连，不连就叫做列，听到了吧？不连就叫做列啊，所以两个球状突叫做正中列，两个下颌突就叫做下颌列，哎，这两个还是比较好理解的。好了，再来看啊，再来看，同学们往这看啊，往这看，我再擦了啊，再来看啊，我为了让你看清楚，所以往这擦了。我说这个叫做球状突，你告诉我，在球状突的后边就是这个绿色的，是不是叫上颌突啊？刚才我们说了是吧，叫做上颌突。我们再来看啊，我说这是半拉嘴唇，这半拉嘴唇上边跨越了球状突和上颌突。那么反过来说，我说球状突和上颌突它们一联合，其实形成的是单侧的上唇，你能不能听懂我在说啥？我再说一遍啊，我说当球状突和上颌突粘在一起的时候，它们俩也是单独的凸起，它们俩要粘在一起，它们俩粘在一起的时候形成的是上唇，单侧的上唇，你能听懂我在说什么吗？那么反过来我问大家一个问题，我说球状突和上颌突联合形成上唇，告诉我如果球状突和上颌突该连没有联合，告诉我叫什么列？他们俩该粘在一起是上唇，如果球状突和上颌突该联合没有连，告诉我这个列叫做什么列？打完整，叫做上唇还是下唇，单侧还是双侧？哎，非常好，叫做上唇的单侧唇列，对不对啊？叫做单侧唇列，对吗？非常好啊，叫做单侧唇列。所以大家再来看一个问题啊，哎，看了一个问题，所以我把这再擦了，我再来写，往这看啊。我说这是下颌突，这是下颌突，这是上颌突，这是球状突，这是球状突，这是上颌突。现在我们说畸形，认真听我说啊，大家看看这个上唇，我说上唇跨越了四个凸起，其实四个凸起中间有一个缝，两个缝，三个缝，这三个缝都得关，只要有一个缝没有关，没有关的意思就是说没有联合，没有联合就叫做裂。所以我再说一遍，我说当上颌突和球状突该连没连的时候，这个裂叫做上唇的单侧唇裂。如果球状突和球状突该联合没有联合，这个裂就叫做正中裂。如果球状突和上颌突该联合没有联合，这个列就叫做上唇的单侧唇列。对还是不对？对还是不对？就是我刚才所说的这几个问题，你能不能听懂？也就是说上唇跨越了四个凸起，看我的手啊、嗯、看我的手，上颌突、球状突、球状突、上颌突，它们中间的缝都得关，如果其中有一个缝没有关，那么就叫做裂，就叫做裂，听明白了吧？就叫做裂啊。所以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如果你是考官，如果现在你是考官，让你和主持出题，你出上唇的唇裂还是出下唇的唇裂？你告诉我，如果你是考官，你是初一还是初二？初一还是初二？是不是初一、初上唇、下唇就没有知识含量？所以永远记住，同学们，上唇的唇裂是高频考点。我只要一说上唇的唇裂，你就记住啊，其实考的就是上唇的单侧唇裂。你告诉我，上唇的单侧唇裂是因为谁和谁没有联合？打两个字就行了啊。我说上唇的单侧唇裂
是因为谁和谁没有联合。打出这两个字，哎，上球，非常好，就是上球。所以我们以后只要一说上球形成什么链，那就是上唇的单侧唇链，今天晚上必须掌握住它。所以开篇的时候我让大家做了一道题，你还记得吗？我现在让你反过来再去看一下这道题啊，你看这道题选啥，你看你现在会了没有。所以这就是会了知识点以后对题的一个感知啊。所以我们来看开篇的时候，这是大家考过的一道原题，往这看看这道题你会了吗？现在看这道题，还记得这道题吧？现在做吗？这道题选什么？选什么？这道题选什么呀？当内侧鼻突与上颌突，告诉我内侧鼻突指的是什么突？内侧鼻突是不是指的是球状突啊？是吧？当球状突和上颌突该连不连的时候，永远记住叫单侧唇裂。这次会了，是不是？这次就会了啊！所以这是高频考点，听明白了吧？这是高频考点啊！好了，我就过了，接着往下去讲啊，接着往下去讲，能跟上吗？现在能跟上吗？到现在为止啊，你就记住，该连就得连，不连不连你就是裂，听到了吧？所有的裂都发生在第六周到第七周啊，第六周到第七周。好了，再来，再接着来了啊，再认真去听啊，再认真去听，能跟上就行啊，能跟上就行啊。稍等我一下，我把 PPT 得稍微调一下。好，再来看这个人形，再来看这个人形啊，就过了，这是第一个唇裂，我就过了啊。大家再来看，我现在画的这个小红点呢，这是口角，这是口角啊。那么我说口角到口角之间的距离，两个口角之间的距离就决定了嘴大或者是嘴小，嘴大或者嘴小。所以你看啊，如果我把这两个小红点画到这儿的话，这个就是小口畸形，如果我把口角画在这儿的话，这个就是大口畸形。所以我说口角之间的距离就决定了嘴大和嘴小。那么大家看啊，看这个口角，告诉我口角的下边，我现在指的是不是下颌突啊？那么我说挨着口角上边是上颌突，能看懂吗？所以我说挨着口角的下边是下颌突，挨着口角的上边是上颌突。为什么呀？因为上颌突形成的是三到八的牙齿，所以它偏后，它在球状突的后边。所以我问大家一个问题，我说其实在发育的过程当中，认真听啊，上颌突和下颌突其实该联合，应该联合，联合的终点是口角，联合的终点是口角。那么刚才我又说了，口角到口角之间的距离就决定了嘴大和嘴小。所以我问大家，我说如果我问你大口畸形或者是小口畸形，大口畸形和小口畸形其实是由什么突和什么突决定的？你告诉我两个字。大口畸形和小口畸形是和什么突和什么突决定的？什么突决定了他们嘴大和嘴小？是不是上颌突和下颌突啊？如果我说大嘴，我说这个人出现了大嘴，你告诉我上颌突和下颌突是联合多了还是联合少了？大嘴，这叫联合多了还是联合少了？打一个字。大口畸形是因为上颌突和下颌突联合多了还是少？是不是少了呀？哎，很好，少了嘛，少了就是大口，是吧？如果我说小口畸形，是不是上颌突和下颌突联合多了呀？所以永远记住，大口畸形和小口畸形永远和上颌突和下颌突有关系，听明白了吧？上颌突和下颌突有关系。所以你做题的时候，人家经常说婴儿刚出生出现了大口畸形，请问导致大口畸形的原因，你要知道是上颌突和下颌突联合少了。如果是小嘴，就是上颌突和下颌突联合多了啊，所以和他大嘴和小嘴有关系。那么再来，同学们你打字啊，我问上下颌突就该联合，联合的终点是口角，所以我说上颌突和下颌突该连，联合的终点是口角。如果在发育的过程当中，上颌突和下颌突该连没有连，该连吗？该连，该粘吗？该粘，没有粘在一起，在这儿就会形成一个裂。记住这个裂，你看是从口角发出去的，一直到耳屏，我们把这个裂叫做横面裂。记住啊，把这个裂叫做横面裂。所以大家告诉我，横面裂是因为什么突和什么突没有联合？横面裂是因为什么突和什么突没有联合？横面裂是不是因为上颌突和下颌突啊？是不是上颌突和下颌突？哎，所以记住，横面裂是因为上颌突和下颌突没有联合啊，就过了啊。好，大家再来看啊，大家再来看这张图，我说这是上颌突。
这是侧鼻突，反正看啊，这是侧鼻突。大家告诉我，大家哎，横面裂是上颌线啊。大家再来看看这个图，告诉我侧鼻突、侧鼻突和上颌突该连还是不该连？就是这个凸起和这个凸起该连还是不该连？打字，上颌突和侧鼻突该连不该连？该连是吧？联合以后不就形成脸的这一大片了吗？对不对？该不该连？该连。大家再来看，如果上颌突和侧鼻突该连没有连，没有连，在这儿这不就有一条裂缝了吗？看啊，这儿有一条裂缝，哎，我们把这个裂叫做斜面裂，听到了吧？这个裂才叫斜面裂啊。所以我问你，斜面裂这个裂在脸上斜着过去了，这样过去了是吧？斜面裂是因为谁和谁没有联合，你就记住是上颌突和侧鼻突。听明白了吧？上颌突和侧鼻突啊，上颌突和侧鼻突。所以我现在我们学了重点，学了三个，一个是唇裂，上唇的唇裂，一个是横面裂，一个是斜面裂，对不对？好了，我们复习一下啊，我们复习一下，往上看了啊，你开始打字了，告诉我上唇的单侧唇裂是因为什么突和什么突没有联合，打两个字就行了啊。告诉我上唇的单侧唇裂，就是这儿有裂子，这儿有豁子，这儿有豁子，是谁和谁？上侧的单侧唇裂是谁？哎，上球或者是球上。别忘了球状突又叫内侧鼻突啊，非常好。那么你告诉我横面裂，去想一想，横面裂在自己的脸上画一画啊。横面裂是从口角到耳屏，横面裂是从口角到耳屏。告诉我横面裂是因为谁和谁？上下，非常好啊，上下，很好啊，上下。再来告诉我斜面裂，这儿斜着上去了，哎，斜面裂，斜面裂是谁谁？就打两个字，斜面裂。你想想，斜面裂跨越了谁和谁？上侧或者叫侧上，对吧？上侧、侧上。告诉我这些畸形均发生在第几周到第几周？颌面部不管是横面裂、斜面裂还是唇裂，告诉我颌面部的这些裂均发生在第几周到第几周？就是颌面部的畸形，哎，六到七周。所以记住，六到七周就形成了裂，听到了吧？就形成了裂啊。好了，再讲一个就结束了。所以颌面部的基本上的所有的重点内容咱们就结束了啊。好了，再来往这儿看，我先把这擦了，一会儿我们再来回顾啊，一会儿再来回顾。大家往这儿看，你看，其实我画了啊，你看是不是这个逻辑关系？慢慢学，所以知识一开始是多，到最后其实学的都是最精华的，到你们考前学的都是最干最干的东西啊。往这儿看啊，我说这叫斜面裂。你看啊，这叫斜面裂，这是第一条线是吧？这是横面裂。其实这个裂啊，这一条线的上下或者是这一条线的左右，其实就是形成这一条线的原因。你比如说横面裂，横面裂的上边就是上，下边就是下，所以上下就形成横面裂了，横面裂嘛。斜面裂这儿呢是上，这儿呢是侧，是吧？所以这个斜面裂就是侧鼻突和上颌突。唇裂也是一样，你看这是上，这是球，所以唇裂就是上球或者是球上导致的。那么大家再来看啊，这一条线这儿还有一条线呢，你认真看，你告诉我这一条线，哎，我现在画了这一条线，比如说我标注第四个字啊，第四个字，你告诉我这个裂是裂在鼻子上还是裂在脸上？你先打字啊，你告诉我这个裂子是裂在了鼻子上还是裂在了脸上？是不是鼻子上啊？哎呀，我们就把这个裂啊就叫做鼻裂啊，就叫做鼻裂，其实是纵着来的，是吧？叫纵形的侧鼻裂。所以你告诉我鼻裂的形成的原因是因为什么突和什么突没有发育好。你看这条线挨着谁和谁呢？你告诉我鼻裂是因为什么突和什么突没有发育好。哎，中侧，非常好啊，非常好，就结束了啊，就结束了。所以这是咱们颌面部所涉及到的所有的知识点啊，所有的知识点啊。好了，我们再顺一顺 PPT， 把刚才讲的知识点再过一过啊，再过一过。好了，往这看了啊，往这看。那么这一篇 PPT 呢，就在我们刚才讲课的过程当中都涉及到了啊。我问你答啊，我们再把它回忆一遍，别嫌麻烦啊。我问球状突是第几周出现的？打字，球状突是第几周出现的？第五周是吧？球状突又叫什么鼻突？
内侧笔突，对不对？球状突又叫内侧笔突，所以我说球状突和球状突就形成人中，它是联合形成人中，如果不联合就叫人中裂嘛，是不是就叫人中裂啊？那么再往下，我说同侧的球状突和上颌突，同侧的球状突和上颌突，你想一想，是不是形成上唇呢、啊？对吧？形成上唇，这是一个高频考点啊，高频考点。如果不连球状突和上颌突，如果不连这几个裂，就叫做上唇的单侧唇裂啊，单侧唇裂。那么其中记住，球状突它形成的是上颌一二的牙齿，包括骨头。听到了吧，上一上二包括它的上颌骨都来源于球状突啊。同理上颌突它形成的牙齿是上颌的三到八及相对应的上颌骨，听明白了没有？那么我再问大家，我说如果上一二没有球状突，如果上颌的一二没有球状突，告诉我可以选什么笔突？中笔突，是吧？可以选择中笔突，哎，中笔突啊，这写错了，叫做中笔突，是吧？如果说上颌的三到八没有上颌突，可不可以选下颌突？可以，是吧？很重要啊，很重要。那么再往下，上颌突和侧鼻突，你想一想，上颌突在这儿呢，侧鼻突在这儿，是吧？它就会形成鼻的侧面、鼻翼及部分的脸颊。告诉我，如果侧鼻突，如果侧鼻突和上颌突该连不连？告诉我，这个裂叫做什么裂？打一下字，我看能想起来吗？当侧鼻突和上颌突该连不连？告诉我这个裂叫做什么裂？横还是斜？打一个字就行了啊，横还是斜？哎，斜啊，斜。好了，那么我再往下，我说上颌突和下颌突联合的终点是口角，所以大口畸形、小口畸形永远和上颌突和下颌突有关。对不对？上颌突和下颌突联合多了就是小嘴，联合少了就是大嘴啊，所以和大口畸形、小口畸形有关。如果不连就叫做横面裂，后边都有啊。那么再往下，两个下颌突，两个下颌突形成的就是下唇、下颌骨、下颌的牙齿，尤其是下颌的一到八，所以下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它都来源于下颌突啊，就没有什么考点，因为这儿很简单，考官越简单的又不会考大家，因为大家都知道是吧？颌面部的畸形发生在第六周到第七周。为什么第六周到第七周？因为六七周该连，如果不连的话就形成畸形，所以颌面部所有的畸形均发生在第六周到第七周啊。然后八就联合完毕啊，八就联合完毕。你看看这一张 PPT， 你能看懂吗？能看懂的打一，我就开始往下讲了啊，开始往下讲了。能看懂吗？能、no, 是吧？能、no, 好了，接着再来了啊，接着再来，在这儿呢就会涉及到一些东西。嗯，你看，你比如说中鼻突是吧？中鼻突它就会分化为球状突，比如说问你上颌骨的切牙，包括骨头啊，包括骨头，看一看就行啊。这张 PPT 到了我们下一轮的时候再重点讲，咱们第一遍不讲那么多知识，因为大家吃不消，讲最重要的知识，其实咱们都讲了啊，其实咱们都讲了。好了，再来看这些裂，比如说我随便问你一个啊，我随便问你一个，往这看了啊，咱们就拿这个人来说了，那些裂吧。开始了啊，我问你答，我问你答，会说了就行。这些裂其实都是刚才那个裂。来，开始了，你答，斜面裂，斜面裂，答两个字就行了。想一想，斜面裂是谁和谁？斜面裂是上侧，非常好，上侧很好啊，上侧非常好。再来，横面裂。横面裂，哎，非常好，上下，上下能跟上是吧？好，下颌裂，下颌裂，这儿有一个裂，下颌裂，嗯，下下，下下，非常好啊！再来，上唇的单侧唇裂。我们就说上唇的单侧唇裂啊，上唇的单侧唇裂，上唇的单侧唇裂，这儿上球，哎，很好。告诉我球状突又叫什么鼻突？球状突又叫什么鼻突？哎，又叫内侧鼻突。内侧鼻突对吗？好，再来最后一个裂，告诉我这个裂
这个列是谁和谁，这个列叫做鼻列。告诉我鼻列是谁和谁。我不写了，一写不清楚。鼻列是谁？中和侧，中侧。这些列均发生在第几周到第几周？第六周到第七周，对吗？对吗？能跟上吗？啊，到这儿为止，咱们颌面部的发育整个就讲完了啊，整个就讲完了。它的来源，包括它是怎么形成的，你还能跟上吗？就是这个速度能跟上吗？还能跟上吗？啊，记住，就总结了所有的知识点，能跟上是吧？可以啊，可以。好了啊，这就是颌面部的发育，听到了吧？记着听复播，听明白了没有？我们再讲一个，我们再下课，听到了吧？我们再讲一个，再下课是吧？因为听过，所以让我快进是吧？政委，看啊，球状突又叫什么鼻突啊？内侧鼻突，告诉我第几周？再说一遍，球状突又叫内侧鼻突，第几周？第五周，听到了吧？第五周啊，好了，再来。在这加一个时间啊，口黏膜的破裂时间，记住是第四周，听到了吧？口黏膜的破裂时间是第四周啊，这个加上一个知识点，记住口黏膜的破裂时间是第四周啊，第四周。因为咱们今天是第一天认识，所以我把速度放慢了啊，放慢了啊，没事，有更好的方法可以说啊，有更好的方法可以说，好了吗？口黏膜的破裂时间，这个是加上知识点，直接背这个知识点就行了。做题的时候问你口黏膜的破裂时间，你就记住是第四周啊，第四周啊，好了吗？好了，我往下讲讲腭的发育了啊，讲腭的发育啊。好了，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我问腭的发育分几步？听我说，腭的发育分几步？哎，分两步是吧？第一步先找什么？第一步先找什么？先找形成腭的突起，对不对？腭的发育，听啊，先找腭的突起。听我说，腭的突起找全了以后，认真听啊，突起和突起之间，在腭发生的是融合，发生的是融合。所以我问你，面的发育、腭的发育、舌的发育，如果反过来问你，谁发生了融合，你告诉我选谁。如果我问你，面的发育、腭的发育、舌的发育，谁发生了融合，你告诉我，你选谁？谁发生了融合？谁发生了融合？腭发生了融合，听到了吧？腭发生了融合，这是第一个知识点，知道腭是发生融合的啊。那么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我说腭先找突起，突起找全了以后，该融还是不该融？该融。如果该融未融，未融合，那就叫什么裂？就叫腭裂，听到了吧？腭裂是因为未融合导致的啊，未融合导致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个东西，一会儿再来说啊，一会儿再来说，先往下顺就行了啊。大家来看这一幅图啊，我来看看这一幅图。这一幅图呢，其实就是给腭一个，你张大嘴往后仰头，其实给腭了一个照片。那么往这儿看，我说腭的突起，听啊，腭的突起就叫做腭突，腭的突起就叫做腭突。所以只要一见到腭突、腭突、腭突，就是形成腭的。听明白了吧？只要是一见到腭突，就是形成腭的。那么我问大家啊，我说形成腭的突起都叫做腭突，告诉我这个大黑点，这个大黑点是在前还是在后？你打字啊，我问啥你就答啥就行了啊。我问这个大黑点是在前还是在后？这个大黑点是在前还是在后？在前，所以命名来了，就叫前腭突，就叫前腭突，结束。啊，就结束了，因为它在前边，所以叫前腭突。那么再来看一个知识点，往这看啊，我现在画两个大红圈，你告诉我这两个大红圈在前边还是在两侧？在前还是在两侧？哎，侧，所以结束，它就叫侧鼻突，哎，侧鼻突了，它就叫侧腭突，它就叫侧腭突。所以来了，同学们，我说其实形成腭的突起就两类，就两类，就两类，一类在前边叫做前腭突，一类在侧边就叫做侧突，就完毕了。所以腭的突起就很简单，在前边的就叫做前腭突，在两边的就叫做侧腭突，就结束了，听到了吧？
所以额的凸起前边就叫前额凸，两边就叫侧额凸。那么我再说一个问题啊，我问我说前额凸在额的发育的过程当中先出现，还是侧额凸在额的发育当中先出现呢？是前额凸。所以我说一句这样的话，你看你能不能听懂啊？所以我说我们根据刚才那个知识点往下去罗列啊，罗列认真听啊，我说前额凸的出现，前额凸的出现意味着额开始发育，侧额凸的出现，听我说啊，侧额凸的出现意味着额的凸起找全了，前额凸比侧额凸早出现，所以前额凸的出现意味着额开始发育，侧额凸的出现意味着额的凸起找全了，你能听懂吗？这句话能不能听懂？对还是不对？对不对？所以我们刚才放那么慢的速度就是为了后边打基础的，听到了吧？所以我问你，我说谁的出现意味着额开始发育了呢？前额凸。谁的出现意味着凸起找全了呢？侧额凸。告诉我，当侧额凸找全了以后，下一步该干什么了？现在如果我告诉你侧额凸找全了，额的凸起找全了，你告诉我下一步该干什么了？该融合是吧？如果不融合的话，是不是就叫腭裂啊？就叫腭裂啊！所以大家往这儿看看我啊，我告诉你前额凸和侧额凸是怎么形成的，看我就行了啊！你看我，告诉我这叫什么凸？我现在摸的这个方向叫做什么凸啊？中鼻凸是吧？中鼻凸往下分化的时候，兵分两路，听啊！中鼻凸往下分化的时候，兵分两路，它往唇侧，听懂了啊？中鼻凸往唇侧一走形成的是球状凸，中鼻凸往唇侧一走形成的是球状凸。如果中鼻凸往额侧一走形成的就是前额凸，就是前额凸。所以大家告诉我，前额凸来源于什么凸？打字告诉我，前额凸来源于什么凸？打一个字就行了啊！前额凸来源于什么凸？是不是中鼻凸啊？是不是中鼻凸啊？所以我刚才说了，我就认真听啊，认真听课。我说中鼻凸往下进行了两方面的分化，中鼻凸往下进行了两方面的分化。中鼻凸往唇侧形成的叫做球状凸，往额侧形成的叫前额凸，听明白没有？所以告诉我前额凸来源于什么凸？中鼻凸，没有球那一说，听到了吧？来源于中鼻凸。我再问一遍啊，我再问一遍，不许打错了啊！我问前额凸来源于什么凸？前额凸来源于什么凸？中鼻凸，只有这一个答案，没有其他的任何答案，听到了吗？来源于中鼻凸啊，就过了啊，我解释清楚了。中鼻凸往下一走，兵分两路，唇侧是球状凸，额侧是前额凸啊。大家再来看我啊，再来看我，你看啊，上颌的三到八，你去打字，上颌的三到八的牙齿告诉我在唇侧是什么凸？上颌三到八的牙齿在唇侧是什么凸？上颌三到八的牙齿在唇侧是什么凸？是不是上颌凸啊？你看啊，你张嘴，你这是上颌凸，上颌凸你张大嘴以后，上颌凸就开始往里边走了，上颌凸一张大嘴啊，往里边一走，往里边一走，上颌凸往里边一走，它就形成了侧额凸，它就形成了侧额凸，能想象到吗？所以我问你，我说侧额凸来源于什么凸？侧额凸来源于什么凸？侧额凸来源于什么凸？哎，上颌凸，哎，非常好啊，非常好啊，过了啊。所以大家再来看，一会儿我们再来看这个知识点啊。我们先看这个知识点，往这看看这个图就出来了啊。额的基本上重要的东西就出来了，往这看，这是前额凸，因为前额凸早发育，所以我把前额凸叫做原发额凸。侧额凸比前额凸晚，所以侧额凸就叫继发额凸。那么我再问大家，我说前额凸是不是来源于中鼻凸？而侧额凸是不是来源于上颌凸？对吧？所以记住他们的来源一定要知道啊。那么我再来看，我说前额凸是第六周形成的啊，前额凸是第六周形成的，言外之意就是前额凸是第六周出现的，
言外之意等不等于恶的发育开始于第六周？你告诉我等于不等于？前恶突的出现就意味着恶开始发育了，所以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我说等不等于？所以我问恶是第几周开始发育的呀？第六周。那我再来看，六是第六周是吧？侧突是第几周呢？侧数车是第七周。那么我说第七周是侧突，侧突的出现就意味着恶的突起长全了，所以我说恶的突起的时间是第六周到第七周，对还是不对？恶的突起时间是六到七，六代表前恶突，七代表侧恶突，对还是不对？对吧？那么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啊，听一会儿再写啊。我说七周的时候代表恶的突起长全了，你告诉我七往下是几？我问啥你就答啥就行了啊。七往下是几？啊，有同学说老师是八是吧？八。那么按常理说，我们说等突起长全了以后就该融合了是吧？听我说啊，在第八周的时候，认真听，在第八周的时候，其实恶呢，它并没有真正的融合在一起，就是突起和突起并没有真正的融合在一起。八周的时候，口腔发生了一个非常非常复杂的翻转，你知道就行了。整个口腔发育其实很复杂的啊。八周进行了一个翻转，真正的融合，也就是说前额突和侧额突往里边粘，把这个缝关，真正的融合是从第九周开始的，是从第九周还开始，一直呢到十二周结束。所以突起和突起之间的融合是从九周开始一直到十二周结束。所以我反过来问你一句话啊，十二周结束，所以我反过来问你，九到十二周的时候你告诉我恶该融还是不该融？我再问你啊，我说九到十二的时候告诉我恶该融还是不该融？该不该？该。那么我问，我说九到十二周恶该融未融？该融吗？该融。也就是说前额突和侧额突该关缝，如果没有关，你告诉我九到十二周该融没有融叫做什么列？打字。九到十二周该融没有融，你告诉我叫什么列？哎，叫恶列。所以我问你，恶列发生的时间是第几周到第几周？恶劣发生的时间是第几周到第几周？九到十二周，对还是不对？对不对？好了，到这儿我们先暂停一下，我们先复习一下啊，往上看，我这么写，你看你能看懂吗？啊，我说恶的发育，听啊，我说恶的发育，其实恶是开始于第六周，整个是十二周结束。整个是十二周结束，因为九到十二周融合，十二周是融合点，所以我说六是恶的开始时间，十二周是完成时间，对吗？恶的开始时间是第六周，恶的完成时间是十二周，对不对？哎，很好啊，对着呢啊。那么我说十二周就等于三个月，就等于三个月。所以做题的时候，第一个知识点，听我说，第一个知识点啊，不管问你软腭，听啊，不管问你软腭 ，P 就代表腭了啊 ，P 就代表腭了。第二个硬腭，不管问你软腭还是硬腭，第三个还是悬雍垂儿，悬雍垂儿就是后边那个垂儿是吧？不管问你软腭、硬腭还是悬雍垂儿，他们记住形成时间都是胚胎的十二周。三个月，听明白了吧？记住恶的结束时间是怀孕的三个月，所以恶的时间发育时间是相当长的啊，是三个月。这是第一个我要给大家说的知识点。做题的时候，软腭、硬腭、悬雍垂它们的形成时间都是十二周，都是三个月，听到了吧？那么我再往下去抻，我说恶的发育呢又分了两步，第一步找突起，所以我说它的突起时间是六到七。它的突起时间是六到七，六代表前额突，七代表侧额突，对还是不对？六代表前额突，七代表侧额突，对不对？那么我再说，前额突呢，它来源于中鼻突，而侧额突来源于上颌突，
对吗？是对的，对吧？七周找完凸起以后，八周并没有融，真正的融合是九到十二。如果九到十二周该融未融，它就叫做恶裂。所以问你，恶裂发生的时间是第几周？记住是九到十二周。啊，是九到十二周。所以反过来问你，恶裂形成的时间是第几周到第几周？九到十二。所以看这一张 PPT 能不能看懂。可以是吧？可以啊，可以我就过了啊。下边我们再讲一个就结束了啊，没有啥啊。前面会了，前面打好基础了，后边一说我们都能清楚就行了啊。好，大家再来看看一张图，你来看这个彩图啊，来看这个彩图啊，往这看了啊。大家来看，说现在这个图呢，其实就很明确，这个黄色一点的呢，这个就叫前额图嘛，就叫原发额图。其实原发额图就叫前额图嘛。记住，前额图是第六周，听到了吧？这个就叫侧额图，侧额图其实就是继发额图，侧额图呢是第七周，这是鼻中隔，大家往这看，这是中间这个是鼻中隔啊，鼻中隔，认真看这幅图啊。那么我说，当侧额图出现的时候呢，其实呢，凸起就应该融合在一起，它们就该关缝了。大家看第二幅图，第二幅图的时候，你看啊，前额图，是前额图先往下，两个侧额图到中间。是不是他们三个在这儿交了会呀？交会，我们把这个点叫做融合点。大家告诉我两个问题啊。第一个我问大家问题是，大家看啊，这还有缝，是先找融合点再关缝，也就是说他们是先有融合点再关缝，还是先关缝再有的融合点？你打字啊，你告诉我是一还是二。他们是先融合，有一个融合点再关缝，还是先有缝再有的融合点？先把这个逻辑关系搞清楚啊。哎，先有一是吧，先有融合点，也就是说找到融合点以后，从融合点出发关这个缝，关这个缝，关这个缝，听明白了吧？关这个缝啊。那么大家看一个东西啊，我说你看啊，这是融合点，听我说啊，这是融合点，就很大的融合点，这是前额图，这是前额图，这是侧额图，这是侧额图。大家看方向啊，你首先告诉我这个融合点在前额图的什么方，叫前方还是后方？打字，你告诉我这个融合点在前额图的什么方，它在前额图的后方还是前方？哎，后方是吧，它在它的后方，对吧？这个问题没错是吧，后方啊。那么你告诉我这个融合点在两个侧额凸的什么方，这个融合点在两个侧额凸的什么方，它在前额凸的后方，在两个侧额凸的什么方，前方。哎，其实位置是不一样的，对不对？位置是不一样的啊。那么大家看第三幅图，第三幅图其实就是关的方向啊，关的方向内侧，咱们就说前后啊，就说前后，这个是在前额凸的后方嘛，对吧？这个两个侧额凸的前方嘛。再来看 C 图啊，认真看 C 图。你看，找到融合点以后呢，他们就开始关缝，也就是说，第一个关缝点，往这看啊，同学们，第一个关缝点，我说这是融合点，这是侧额凸，这是侧额凸，这个融合点是在两个侧额凸的前方，是吧？大家看这个前，看这个箭头，你告诉我。两个侧额凸融合的时候，从这个融合点开始，告诉我这叫由前向后还是由后向前，是由前向后关的还是由后向前关的？你看这个箭头的方向，箭头的方向，你告诉我两个侧额凸是由谁向谁关的，两个侧额凸是由谁向谁关的？哎，由前向后是吧，由前向后，这儿不难啊，由前向后啊，很好啊，很好。所以我说两个侧图箭头的方向就是他们融合的方向嘛，对吧？从这儿开始往这儿关，这不由前向后嘛。所以我说两个侧图是由前向后，对吧？由前向后，没问题吧？那么你再来看啊，再来看，往这儿看，这是前额图，这是侧额图，这是融合点，你看这个方向，你看这个方向，你告诉我这个方向，这个方向是由后向前还是由前向后？这是在后方是吧？从这儿往这儿关，从这儿往这儿关，你告诉我是由谁向谁？
哎，由后向前，是不是由后向前啊？对吧？由后向前啊，所以他们关的方向不一样，就出现了所谓的 Y 字形嘛，是吧？这个点在哪儿？就是由哪向哪关，在它的前方就是由前向后，在它的后方就是由后向前，听明白了吧？所以我写一下啊，我说这个 Y 字形就代表了，这个 Y 字形这儿就代表了由前向后，就是箭头的方向就是融合的方向啊，这个箭头就是由后向前啊，由后向前，听明白了吧？能搞清是吧？这儿知道了解就行了啊。所以反过来我说，当这个缝该关都得关，比如说前额突和侧额突该把这个缝关了，两个侧额突该把这个缝关了，如果不关都叫做恶劣。但是在考试的时候呢，我们唯独就考一个恶劣，听我说啊，就考一个恶劣。往上看图，同学们你看啊，这是侧额突，看啊，这是侧额突，你告诉我两个侧额突在关的时候把谁夹住了，他们中间这个东西叫做什么，就是两个侧额突在关这个缝的时候告诉我把谁夹住了，中间这个东西叫做什么，鼻中隔是吧，叫做鼻中隔，不是额中缝啊，看啊，这儿这不写着了吗，这个叫做鼻中隔，哎，叫做鼻中隔，看着啊，看着第一幅 A 图啊，看 A 图，我说两个侧额突，他们其实在关的时候就会把中间这个叫做鼻中隔，叫做鼻中隔，认真看图啊，这旁边这不起了字了吗，叫做鼻中隔，所以我反过来问你，我说两个侧额突在关这个缝的时候，认真听啊，两个侧额突在关这个缝的时候告诉我鼻中隔与两个侧额突该不该粘在一起，专业术语叫该融还是不该融，鼻中隔与两个侧额突是该融还是不该融，该融是吧，也就是说你逃不过去，它就在它中间，该融，所以我现在问你啊，我说两个侧额突与鼻中隔该融，反过来只要有一方没有融在一起就叫做恶劣，所以我们记恶劣的时候就记这一个恶劣就行了，什么恶劣，就是两个侧额突与鼻中隔该融，如果两个侧额突与鼻中隔该融未融，该融未融，这就是恶劣最完整的定义，这就是恶劣最完整的定义，听明白了吧？所以我们记恶劣的时候，我们就记两个侧额突和前额突没有关系，与鼻中隔该融，如果不融的话，我们把这儿争着了这儿的劣叫做最完整的恶劣，所以记住逢见鼻中隔，鼻中隔告诉我参与了什么劣，恶劣是吧，鼻中隔与几个侧额突，两个侧额突，我再说一遍，我把这擦了啊，你看啊，鼻中隔在中间，一二两个侧额突，两个侧额突和鼻中隔之间的这个缝都得关了，不关就叫做恶劣，所以恶劣最完整的定义是两个侧额突与鼻中隔，听明白了吧，该融还是不该融，该融，如果未融的话，未融，这才是恶劣最完整的定义，我们记恶劣就记这儿，这也是恶劣当中唯一只有融合的部位，唯一只有融合，比如说老师什么意思啊，看啊，前额突和侧额突关这个缝的时候，他们其实既有联合又有融合，你知道就行了，既有联合又有融合，这也是既有联合又有融合，只有两个侧额突与鼻中隔他们之间粘的时候唯独只发生了融合没有联合，听到了吧，只发生了融合啊，所以问你两个侧额突与鼻中隔如果该融未融叫做什么劣，恶劣，这个鼻中隔与两个侧额突之间唯一，这才是唯一的原因，唯一只有融合，听懂的打一，能听懂的打一，如果我问你唯一发生融合的是谁，你要知道两个侧额突与鼻中隔，听到了吧，两个侧额突表啊，结束了啊，这就是恶啊，没有其他的知识点了啊，没有其他知识点，就面部的发育还繁琐，来告诉我这叫侧额突，这叫侧额突，告诉我这叫什么格，鼻中隔，对吧，告诉我两个侧额突与鼻中隔该融吗，该融，如果未融告诉我叫做什么劣，两个侧额突与鼻中隔该融没有融，告诉我这个劣叫做什么劣，恶劣是吧，恶劣，告诉我恶劣发生的时间，哎，九到十二，过了啊，
就结束了啊，就没有其他的了。看，所以看恶劣，恶劣是两个侧凸与鼻中隔，是吧？与鼻中隔，它也是唯一啊，也是唯一融合啊，也是唯一融合，听到了吧？只是唯一融合啊。那么你记住，80%的恶劣的患者，80%恶劣患者会伴有唇裂，不是100%啊，不是100%，是80%啊，80%。好了。我们来复习一下，来复习一下啊，往这看了啊，告诉我恶劣的定义是什么？我们只记了一个，你告诉我恶劣的定义是什么？恶劣的定义是什么？我们就记那一个啊，就记那一个，恶劣的定义是什么？两个侧腭突与鼻中隔，是吧？哎，非常好，这也是唯一融合啊，唯一融合，这就是所有的知识点啊，所有的知识点，这不就全了吗？哎，这就全了啊。这就全了，能跟上吗？啊，能跟上吗？到现在为止能跟上吗？啊，面部的发育。面部的发育那儿必须得讲细了，后边咱们就好讲了啊，要不后边那儿，哎，能跟上啊，能跟上。好了，到这儿为止啊，我再解释最后一个东西啊，解释最后一个东西，看着啊，来看了啊，说我现在画一个东西，你看看啊，我现在画一个东西，书上这么给的，你就这么去单纯的记，有些个别知识点你需要单纯的去记一下就行了啊。看啊，我现在一画，画了一个上颌骨，画了一个上颌骨。P 恶侧 ,LA 唇侧，没问题吧 ?LA 是唇侧，是吧？往这看了啊，看在唇侧，唇侧，哎，画了两个大球，这是球状图。我就写一个字啊，这是球状图。而球状图的后边呢是上颌图。其实在恶侧呢，恶侧其实也有两个前额图，只不过是两个前额图连在了一起，形成了一个，是吧？前额图，其实两个前额图啊，前额图，这是侧额图。这是侧凸，其实我们讲到现在为止，这不就是一堆凸起嘛，是吧？那么有一个裂呢，是这么裂的啊。你看啊，我画谁你就画，你就看谁啊。我说当前额凸和上颌凸啊，前额凸和上颌凸在发育的过程当中呢，其实也应该粘在一起，其实也应该粘在一起。前额凸和上颌凸其实也该联合。大家看，当前额凸和上颌凸该连不连的时候，它是不是正好跨越在了骨头的左右？这个骨头的左右，我们把跨越在骨头的上面这个裂啊，记住叫做颌裂。所以问你，上颌骨的颌裂，一说颌裂，颌裂指的是上颌骨的骨头裂，是什么凸和什么凸构成的？记住是前额凸和上颌凸，就是对角。对角，他们俩没有联合，把这个裂就叫做上颌裂，听到了吗？就叫做上颌裂啊。所以单纯去记一下这个上颌裂。如果问你上颌裂，这个上颌裂是因为什么凸和什么凸没有发育好？你记住，是因为上颌凸和前额凸啊，上颌凸和前额凸啊，这个是单纯的一个记忆点。所以咱们看一下 PPT， 如果问你上颌裂。看啊，看上颌裂，这职业的是吧，也是主治的啊，一样啊。往这看，上颌裂是前额凸和上颌凸未联合啊，未联合，咱们所有东西都考啊，没有咱们不考的啊。所以记住，上颌裂是前额凸与上颌凸啊，与上颌凸，记一下就行了啊，记一下就行。上颌裂写上前额凸与上颌凸，未联合。好了吗？好了没有？写上了吗？写上了没有？
写上了，我们回忆两句话啊。写上了吗？写上了，我问大家一个东西啊。哎，好了是吧？你们回顾一下我啊，写上了啊，写上了，往下开始说了啊。我解释一个东西啊，我问几个知识点，非常重要的知识点啊。好了是吧？估计我这儿有延迟啊。我问颌面部的发育，看啊，看我写的对不对啊？颌面部的发育是3到8，那么凸起就是3到5，畸形就是6到7，而饿的时间轴是6到12周，凸起是6到7，畸形是9到12周，对还是不对？这个是8，这个是12，代表完成，这是不是整个时间轴？整个时间轴，对吧？哎，整个一个时间轴，会了就行啊，会了就行，只要我一说什么东西你会了就行啊。好了，我就先擦了啊，先擦了，往这儿看啊，先擦了啊。那么来听了啊，我问你一个问题啊，我问成幼细胞，你听啊，告诉我成幼细胞来源于什么？成幼细胞来源于什么？你告诉我成幼细胞来源于什么？上皮，是不是来源于上皮啊？很好啊，成幼细胞。那我挂一个瘤，你告诉我成幼细胞瘤来源于谁？成幼细胞来源于上皮了，所以你告诉我临床上我们非常非常常见的成幼细胞瘤来源于谁？是不是上皮啊？哎，就是上皮来源，所以成幼细胞瘤就是上皮来源啊。那么你告诉我球状突形成的牙齿是几到几？球状突形成的牙齿是几到几？1到2是吧？你告诉我上颌突形成的牙齿是几到几？上颌突3到8，所以你告诉我球上颌囊肿，球上颌囊肿，球状突是1到2，球上颌突是3到8，所以你告诉我球上颌囊肿发生在上几几牙根之间。所以你告诉我球状上颌囊肿，球状上颌囊肿发生在上几几之间。又开始瞎打了是吗？你看啊，球状突形成1到2，上颌突形成3到8，你告诉我球上颌囊肿在上几几之间，1、2还是2、3？球上颌囊肿发生在上几几之间？哎，发生在上2、3牙根之间，对吧？所以你拍片子的时候，发生在上2、3牙根之间的时候，要记住有这么一个囊肿叫球上颌囊肿，听到了吧？看起的片子叫做什么形？倒梨形。这个梨儿倒过来了，就叫做倒梨形。听明白了吧？它其实一般情况下伴随的牙就叫做活髓牙嘛，活髓牙。听明白了吧？所以这就是前后知识的一个联系嘛。球状突形成的是1到2，上颌突形成的是3到8，所以球上颌囊肿势必就在上2、3之间。啊，就在上2、3之间，听清楚了吗？啊，这就是前后的一个联系。所以以后我们再说成幼细胞瘤是什么来源，上皮来源。啊，上皮来源。那你球上颌囊肿发生在上几几之间？上2、3牙根之间。啊，上2、3牙根之间。行了吗？啊，这就是前边后边知识的一个连续啊，道理性啊，道理性，这对于我们主治来说是非常重要的知识点啊，非常重要啊。写完了吗？可不是上颌1到8，说明那个囊肿得多大呀，是吧？上颌2到3之间啊，上颌2到3，它和根尖周囊肿，唯一的区别就是，它是活髓牙，也是髓牙啊。好了，到这儿为止，我们今天晚上的课就结束吧，因为今天是一个口组的，
就是开篇，让你们认识认识什么是口组，其实这就是口组啊。后期如果我们有机会，我们直播课或者是面授课再见，行吧？好了，今天到这儿了啊，明天记着知识的复盘，知识的复盘，主治的学生你们还是很乖的啊，还是很乖的，比职业的他们乖多了啊。好了，下一次我们再见吧。记得把今天的，虽然没有书，把今天的笔记好好的看一看啊。咱们后期如果有机会再见的话，咱们就稳稳的往下去顺啊。好了，今天就到这儿吧，早点休息，拜拜，拜拜，我下线了啊，拜拜。